我7岁那年的雪来得比往年都早，大雪仿佛要把整个荣家掩埋，荣家全族挤在厅堂里，却死一般的沉寂，只能听见爹爹来回的踱步声。往常这个时候，阿娘早该回来哄我入睡了，可她始终没有回来。这个柳福林到底还是闯了祸，这都深更半夜了，到现在还不回来。爹爹，阿娘怎么了？她是进宫出什么事了吗？老爷，大夫人应该只是被娘娘叫进宫中小叙，不会有事的。快开门！是大夫人。阿娘！原来是指挥使大人，您亲自帮您寒舍，下官有失远迎呐。不过，我夫人她这是传皇上口谕。老儿，荣家宗父柳福林无照行医，意图谋害太后，本应处死。念在荣家世代行医有功，特免其死罪。老儿听话。赐廷杖80。荣家家主荣承德治家不严，现革去太医院副院判之职，贬为庶民，钦此。还不赶紧接旨！草民接旨。别过去！阿娘！这个也看看他！阿娘，我这就叫爹爹来救你。爹爹，阿娘醒了，她伤得很重，赶紧救救她吧！大小姐，你要体谅你爹爹，他此时心里也不好受啊。若不是你阿娘，他又怎会被朝廷罢官呢？你胡说什么？爹爹，你医术精湛，你一定有办法救阿娘的，快救救她吧！给我开！你还有脸求我？要不是你娘这个扫把星，我能沦落到此等境地吗？啊！族长爷爷，各位伯伯叔叔，你们都懂医术，老儿求求你们，救救我阿娘吧！求求你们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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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求求你们！老儿，救救我阿娘！你们何苦让一个孩子这样？就赶紧救救他吧！你们谁敢救他？给我拦住他！你们不救，我就去外面找大夫！把他们给我关上！放开我！不要救我阿娘！你让我出去！放开我！
扔进祠堂。要是敢救他的话，不够忠诚的，翻脸不认人。你给我消停点！还有一个人能够救阿娘。怎么了，兰儿？姑姑，求求你，救救我阿娘吧！快起来，站起来说话。嫂嫂怎么了？我阿娘快不行了，父亲下令不许给她医治，现在只有你能救阿娘了，求求姑姑了！你等我一下。走。谢谢姑姑。傅玉婉阴绝人内，阴阳消散，神魄分离。姑姑，你会千金定魄针？嘘，兰儿，这千金定魄针传男不传女，姑姑是偷学的。你可要帮姑姑保守好这个秘密。好一个秘密啊！小雪，你好大的胆子！千金定魄针乃我荣家传男不传女的绝学，你竟敢偷学！来人，变身伺候。哥，嫂子命悬一线，当下救人要紧。我放开姑姑！你真的眼眼睁睁的看着嫂子死在这儿吗？哼，他就是个扫把星，害得我被罢官。累是活该！荣承德，你真是不要脸！这针法是嫂子收集整理民间医药典籍，并融汇了他们柳家的针灸绝学，苦心钻研所得。你恬不知耻，将其占为己有也就罢了，还敢妄称是荣家绝学？不是嫂子当年带着这些医药绝学作为嫁妆嫁给你，并教你这针法，以你这浅薄的医术，如何能在太医院立稳脚跟，一步步爬到副院判的位置？怎么？戳到你痛处了？我就是要说，你不知恩图报也就算了，如今宠妾灭妻，还要落井下石！你放肆！你是逆女，违背家规，偷学祖传秘术，今日我当着列祖列宗，要各位宗亲的面，废了他的手，正家规。来人，把他给我按住！放开我！不要哥！不要！不要哥！姐姐，都是我的错，是我求姑姑来救阿娘的，不关姑姑的事，求你了，你饶了姑姑吧！荣承雪，身为女子，偷学传男不传女的祖传针灸秘术，按祖宗家法，废其双手，关进后院，此生不得离开半步。传男不
干女。封了也好，祖传的针法就不会外传了。愣着干嘛？还不赶紧拖下去！崔福柳福陵无照行医，妄图谋害太后，闯下大祸，连累家人。死后不入祖坟，不奉香火。荣氏宗祠，除名。救救我阿娘！救救我阿娘！谁能救救我阿娘？谁能救救我阿娘？阿娘。阿娘，娘妈，那该怎么办？阿娘，阿娘的时间不多了，我说的话你要听仔细了。从今日起，你须得藏起你的锋芒，收起你的聪慧，做一个木头人，识偷心。不要因为阿娘的死与任何人争辩，哪怕受了天大的委屈，也得咬碎了牙往肚子里咽。只有这样，你才能活下去。凭什么？阿娘绝不可能谋害太后。爹爹他们非但不为你洗刷冤屈，还对你见死不救。兰儿若不为你讨回公道，那阿娘也太可怜了。这个宅院里没有人在乎，他们只要体面。兰儿，你要记住，活着比什么都重要，好好活下去。你要阿娘死不瞑目吗？你快发誓，说你会安分守己。说，你说呀！兰儿，发誓，此生安分守己，好好活下去。最乖。阿娘，你在天上看着，兰儿一定不会放过他们。荣家大房柳氏遭疾早逝，何足悲泣。尽管张氏月瑶诞育嫡嗣，持家有方，既具母仪之范，又显贤良之德，经祖老共议，循母凭子贵之礼，特擢张氏为继世正妻，赐掌钟馗之权，主宗祠祭祀，望其承先启后，光耀门楣。夫妻对拜。
父亲今日大喜，女儿特来庆贺。兰儿，太不是东西！够了，再打你们就要把他打死了。族长，兰儿她还是个孩子，罪不至死啊！看在荣家列祖列宗和我死去丈夫的份上，求您下令停手吧。就是一个孩子，至于吗？行了，此事到此为止。哼。走，兰儿，快去拿伤药去！是，快呀！兰儿，安娘，大伯母在呢，大伯母在呢。兰儿，你怎么这么傻呀？你一个小孩子，怎么可能拗得过大人呢？今后你不要再和你爹爹作对了。你要好好的活下去，你阿娘在九泉之下才能安息啊！阿娘和大伯母说的都是对的，兰儿要好好活下去，兰儿要长大，长大了才能对付得了他们。你这孩子，夫妻对拜。凡非收起锋芒，活下去长大。待我羽翼丰满时，一定要为皇阿娘查明真相，一定让我们为今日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一拍一，我拍一。你写的什么呀？我拍二。二小姐，这是您让我取来的馊包子。这些包子，你确定都已经馊了？确定，这是3天前吃剩下的。姐姐，我知道你没吃早饭，特意给你带来了包子，你快尝尝。泽言妹妹，你真好，我正饿着呢。
容泽兰，该不会是饿死鬼投胎吧？这些包子都已经馊了，你还吃得这么香，真是蠢货！容泽兰，你可真蠢，尝不出包子臭了。撑死了，撑死了！臭包子都吃不出来，真是个大傻子！大傻子臭了！给我继续吃！还想还手？容泽兰，你疯了！容泽烟，10年了，也该你尝尝这馊包子的滋味了。住手！学堂乃是教化之地，你们成何体统？族长，父亲，是容泽兰不知道发了什么疯，是他先打的我。容泽烟，你现在说谎都不需要打草稿了。你这小贱人，你才说谎！好了好了，两个孽障，得给我闭嘴！今日跟大家宣布一件关乎家族荣辱的大事：太医院征召医士，我容家有幸获得一个推选名额。自古以来，我等医学世家的男子皆以成为太医院医官、光耀门楣为目标，而女子的最高荣耀，莫过于能进入太医院，成为医官们的医师。族老们商议过了，大家都认为容泽烟药理扎实，资质极高，由他代表容家进入太医院是最合适的人选。我不同意。族长这个老糊涂，今日怎么就答应容泽兰比试了？还有你怎么就这么沉不住气啊？哎呀，母亲，容泽兰她哪来的本事啊？不过是自不量力的发疯罢了。这个容泽兰，今日像是变了一个人似的，不似平日那般唯唯诺诺、任人拿捏。她是不是在耍什么花招啊？娘，她都失去味觉了，吃了10年的馊包子，有什么可怕的？嫣儿，你一定要进入太医院成为医师，待你弟弟长大，好助他成为医官，重振容家门楣，这样容家大权才会牢牢掌握在咱们手里了。嫣儿，可惜你不是个男儿身，不然以你的医术，一定能成为一个医官。娘，成为医师一样可以为家族带来荣耀，能让娘在家族中更有底气。您放心，明天的比赛我一定会赢的。嫣儿，虽说为娘已经让她失去了味觉，
但是谁知道这个小贱蹄子还会有什么样的后手呢？千万不可轻敌。哎，娘，荣泽兰她就是个草包，没了味觉，尝不出药味。成为医师最重要的就是分辨药草，这10年来她什么都比不过我，您就放心吧。但是这不怕一万，就怕万一啊！看来得找出题人去。族长，近日收了些上好的龙井，特意送来给您尝尝。月瑶啊，你有心了。族长，此次进太医院的医师人选，关系我们荣家的重振，您心中可有比试的主意了？此事还在斟酌，我自有安排。我听闻这太医院的医师人选，最看重的是尝汤辨药的能力。很多药材外观相似，但这药性却千差万别。就好比这茶叶的种类，若不用心品鉴，也极易混淆。族长，您说对吧？今日择选代表荣家进宫的医士，此次比试以尝汤辨药为试题，比试双方各取3碗汤药，仔细品尝辨味，需通过品尝将汤中药材一一详述，答对多者获胜，胜者获得进入太医院成为医士的名额。荣泽兰，你若是此刻放弃，我是不会笑话你的。我不会放弃，况且你怎么知道你一定会赢？家主、族长，太医院院判吴大人到府外了。不知吴大人今日前来，有失远迎，有失远迎呐。承德，我听闻你们荣家今日遴选太医院医士，你们这个主意好啊！我是不请自来，凑个热闹，不打搅你们吧。吴大人，您能亲临现场，是我荣家之幸。来，快请，快请，请。吴大人，请上座。这里有2个信封，分别对应你们身后的2组汤药，你2人抽签决定尝哪组汤药。今日比试结果由太医院吴院判来宣布。我抽到了右边这组，那便由荣泽烟先行考核。吴大人，这是答案。这第1碗药配方为4君子汤，药材为党参、白术、茯苓、炙甘草。第2碗药为4物汤，其用药为熟地黄、当归、白芍、川芎。不错，确实。这第3碗汤，配方为6味地黄，其药材为熟地黄、山萸肉、山药、泽泻、牡丹皮、茯苓。吴大人，答题的是小女泽音，小女啊有些聪慧，对药材辨别颇有天分。泽烟确实天分颇高，前2碗药都答对了。但第3碗药中有1味药尝错了，把熟地黄和黄柏搞混了。但泽烟姑娘已然十分厉害，仅靠品尝便能准确判断出草药配方，费10年以上的功力，绝难做到。多谢吴院判夸奖，接下来就看姐姐的了。没了味觉，
我看你怎么尝得出来。此为银翘散，所用药材为金银花、连翘、薄荷、荆棘碎、淡豆豉、牛蒡子、桔梗、甘草、淡竹叶、芦根。这么多药材都能尝出来，原来这个厉害，就是厉害，真厉害，就是。对啊，说不出来了还是不行啊，就是还是比不过泽烟呢。说不出来了吧？原来刚才是懵了。这第2碗和第3碗也皆为银翘散，这3个碗中的药材完全相同。可能啊，可能像荣泽兰，这3碗汤药颜色各异，怎么可能都是银翘散？你要是答不出来就直说，莫要胡编闹笑话。你若不信，自己来尝一尝。这3碗汤药味道分明不同，一碗回甘，一碗微苦，一碗辛辣，怎会是同一配方？看来妹妹还需要多研习历练，否则出门在外，丢的不仅是你自己的脸面，更是荣家的脸面。这位姑娘，你叫什么名字啊？回大人，小女名唤泽兰。那你来说说，这3碗药是同一个药方，为何味道不同，颜色也不同啊？回大人，这3碗药之所以味道不同，是因为其中一味药的产地不同。第1碗药中的金银花产自平邑，气味清香；第2碗药中的金银花产自丰丘，味道稍苦。这第3碗药中的金银花产自巨鹿，略带辛辣。怎么可能尝出来？怎么可能不行？我也就是没发现。泽兰姑娘小年纪，见识如此广博，竟能辨别出同一种药材不同产地的区别。此次比试，泽兰姑娘更胜一筹。真是后生可畏啊！不可能，你肯定是作弊了。荣泽烟，你这是输不起吗？红口白牙的就要污我清白，你就是作弊了。平日里你样样都不如我，今日怎么突然会了这么多？爹，娘，荣泽兰就是作弊了。她平日连百草集都不会，今日怎么突然这么厉害？多谢妹妹夸赞，我本来就很厉害。妹妹说我作弊，可有证据？我不管，你就是作弊了。荣泽兰这个小蹄子以无畏权，竟然能说出汤药使用的是何药材，她到底使了什么诡计？泽兰，既然有争议，为了你的清白，不如你和嫣儿再比一场，如何？我既已赢得比赛，为何还要再比？吴院判，既然当事人存疑，咱们不如加试一场，如何呀？此事事关2位千金的未来，荣府的事自然由荣府抉择了。是，吴大人说的在理，那咱们就再加试一场。好，那就再比一场。如若我再次赢得比赛，
医师的资格就归我，任何人都不许再有异议。好，一言为定。你去准备一下，下一场比试的内容是这样的。是啊，去吧。张月瑶，我看你们能耍出什么花招。小少爷，你来。你呀，要帮我，可以吗？包在我身上。真乖。妍儿、兰儿，你们再来辨别一下面前这2碗汤药中的药材。慢着，上次是妹妹先选的，为保公平，这次应该我先选才是。好，那就你先选。这次我一定要让你输得心服口服。我选妹妹面前这碗。夫人，安排妥了，哪碗是动过手脚的？自然是放在荣泽兰面前那一碗呀。燕儿，这什么东西？傻子，你喝的那碗里被我尿了尿啦！什么？二小姐喝！你明知是尿，为什么不阻止我，还要让我喝？为什么弄这么恶心的东西啊？我不是为了证明荣泽兰她没有味觉吗？证明荣泽兰没有味觉，你明明可以用别的方式，你为什么要用这个呀？他说大小姐没有味觉。你们怎么知道我失去了味觉？所以你们明明知道我失去了味觉，才特意选择了尝药这个方式来进行比试，对吗？10年前，有人给我下毒，让我险些失去味觉，幸好我及时发现，才躲过了一劫。这些年来，我一直在收集证据，就想揭露此人。今天此人终于露出了马脚。请在场的宗亲、大人、各位长辈们，替兰儿做主。太过分了，这样，兰儿太可怜了，这是。是谁这么歹毒？此人是谁？我为你做主。查出来，将他送官。就是他，张月瑶。啊？就是，怎么会是他？会是他呀？你竟然怀疑我！这么多年，我对你关怀备至啊，兰儿，我对你掏心掏肺，视如己出，你竟如此这般污蔑我，我这做继母的真的是太难了，老爷，冤枉啊，冤枉啊，老爷。小桃见过族长、家主。小桃，听说你母亲病重，急需银子，只要你帮我完成一件事，这银子要多少有多少。小桃愿意，但凭夫人吩咐。按照这个药方配药，将药融到荣泽兰每日的吃食中去，只要毁掉她的味觉，这银子都是你的。夫人放心，小桃一定办好差事。10年前，奴婢是月瑶夫人房中的1等女使，当年就是夫人指使我在大小姐的食物中投毒，
想害大小姐失去味觉，污蔑，这完全就是污蔑！你空口白牙，可有什么证据能证明是我指使的你？夫人，您当初敢做，现在却不敢承认了吗？这是夫人您亲笔写的药方。当年下毒后，您命我将此方烧掉，为留后路，我将药方偷偷留了下来。没过多久，我为大小姐吃馊食的事情败露，被发卖出荣府，这药方才得以保全下来。老爷，你不要相信这个贱婢，这个贱婢曾做错事被我责骂，她怀恨在心，她故意陷害，栽赃于我。老爷，这上面的字迹就是你写的？不是的，月瑶没有，你相信我，月瑶怎么可能毒害你的孩子呢？老爷，冤枉！咱们因为这种害人。人证物证俱在，你还想抵赖？哭，就知道哭，哭能解决问题吗？这种丑事要是传出去，荣家的颜面何在？荣承德，这件事你必须给族里一个交代，否则你这个家主别干了。必须得当面报来人，程月瑶，把我拉上去。是。杖责2世，剥夺掌家权，禁足1个月。老爷，月瑶冤枉，老爷我是冤枉的，老爷你好狠的心，我冤枉，我真的是冤枉。娘，你别喊了，犯了错就要受罚，都这么丢人了，你让我和弟弟今后如何在荣家立足啊？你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我做的这一切难道不是为了你谋划吗？现在都成我的错了！别，你管管他！就是你这个孽障，当初我就应该把你活活打死，搞得现在家里家外鸡犬不宁，鸡飞狗跳。鸡飞狗跳与我何干？是你们咎由自取。你，承德，就送到这儿吧。哎呀，吴大人啊，今日荣家的丑事都让您见笑了。哎，说到底呀，都是因为想让孩子出人头地。泽兰这孩子天资不错，刚才那变药的本事，就算你我也不过如此嘛。可千万别埋没了这孩子的才华。吴大人，您放心，我一定会让泽兰代表荣家去太医院当医师，在您的手下好好学习，多多历练。泽兰，衣袍加身，生死所及，你若做好了准备，太医院随时欢迎你的到来。吴大人，泽兰自幼便立志做一名医者，此生最大的愿望就是度人病痛之苦。泽兰早已做好准备，一定不负患者的信任重托。姑娘，我在太医院等你。是。阿娘，女儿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你，我要入宫当医师。这么多年，女儿一直隐忍蛰伏，就是为了等待这一刻。当初张月瑶一直怕我抢了荣泽烟的风头，为了她自己女儿的前程，她竟不惜给我下毒。我为了保住性命，每次都假意吃掉她派小桃送来的有毒食物。待小桃走后，我拼命催吐，这才躲过一劫。待小桃把事情办妥之后，找个时机把小桃做掉。只有死人才能望闻一世。当我得知张月瑶意图杀小桃灭口时，怎么样？我知道，只有保下小桃，来日我才有翻盘的机会。于是我故意在大红影经过的地方施下馊了的眼线，在张月瑶对小桃动手之前，让小桃被发卖出荣府。小桃被发卖后，我花了许久才找到她，将她赎身，就是为了等待有一天我可以指证张月瑶。阿娘，你在天上看着我。
他们进屋，如何查明当年您被冤枉的真相，给您讨回公道？还有当年那些对您见死不救的人，我一个都不会放过。可是您的亲叔叔，您出身名门，前途不可限量啊！往后在这太医院，还请冯姐姐多多关照啊！大家都是姐妹，以后一起共事，理应互相关照。听说太医院新进的这批药材价值连城，快看，这是不是千年灵芝啊？这灵芝个头这么大，色泽鲜亮，年份肯定不浅。哎呀，你们这些新来的医师怎么回事？这肉苁蓉都没弄坏了。你怎能如此不小心？这可是有5年份的肉苁蓉，是极为珍贵的药材，价值1000金呢，你可赔得起？1000金？风姐姐，我不是故意的，我没有那么多钱啊。一句不是故意的就行了吗？就是，一句不是故意的，值多少钱啊？既然赔不起，那恐怕只能按公规处置，先打20板子，再撵出宫去。管事大人，我求求您，你千万别赶我出宫，我不能出宫，我求求你。公规如此，你不必多言。大人，这药可否让奴婢检查一下，看是否还有机会补救？这可是肉苁蓉啊！什么鬼的东西，这怎么补啊？冯医师，依我看，这只是3年生的肉苁蓉。这3年生的肉苁蓉药效未全，属平价药材，不值1000金。那他刚才怎么说是5年生的，还要把人赶出宫去？这说话也太不负责任了。这位医师，你说这肉苁蓉是3年生的，可有依据啊？真正5年以上的肉苁蓉，纹路深如沟壑，色泽油润似琥珀。可这一株鳞片松散，气味寡淡，只是保存不当的3年次品。荣医师所言不虚。见过吴大人。这株肉苁蓉确实只有3年左右，因保存不当，颜色加深，鳞片脱落，才使人误判为5年份。好了，将这批新药送入御药房，好生看管。快去。是。辨别药材是医术的基础，希望大家都能像荣医师一样，细心观察，严谨求证。冯英，你身为医师，却连药材年份都辨错，念你是初犯，这次就不惩罚了。冯英知错，以后一定会仔细办差的。即日起，你们正式进入太医院，成为医师。这位是太医院的院判吴大人，整个太医院由吴大人统管，本官是太医院的副院判。往后你们的差事、考评都归我管。诸位，既然入了太医院，那便是天子脚下的幸运人，男为医官，女为医士，各司其职。3等医士从事药炉洒扫、清理药渣等杂役事，莫嫌差事琐碎，这药渣里藏着的都是门道。2等医士可以行走御药房，与百草朝夕相对，抓药、熬药、配伍，容不得半分差池。至于这1等医士呢，随医官入后宫侍疾，那是太医院头一份的荣耀。
也是最凶险的差事，望尔等好自为之。这太医院的最深处是脉案室，里面保存着皇室贵胄历年脉案记录，此乃最高机密，诸位切勿擅闯。这么说，阿娘当年救治太后，反被诬陷为谋害太后的脉案记录，一定也存于脉案室中。找到那个脉案，就能弄清楚当年的事实真相。冯大人，奴婢想知道如何才能进入脉案室研习脉案。这刚入太医院就惦记着去脉案室，好高骛远。俗话说，取其上者得其中，取其中者得其下。奴婢只是想志存高远，不断激励自己，努力进步。只有医官和1等医士才能进入脉案室。要成为1等医士，首先要成为2等医士。每次考核必须在前3，熬满6年后得医官举荐，才有可能成为1等医士。每届新进医士中能出1名1等医士，那便是万幸。多谢冯大人指教，奴婢定会努力进步，早日成为1等医士。好啊，那本官便等着你。1等医士的位置一定是我的，你这个无名小卒也配和我争？好了，以上是要交代的所有事项，明日再安排大家的具体工作。多谢冯大人指教。胡大人，好紧张啊！泽兰，方才多谢你为我解围，没想到你这么厉害。你的药理知识都是同谁学的呀？兰儿，你看这个药啊，叫川木通，它性寒，味道特别苦。兰儿尝过吗？小孩子家的，可不敢乱尝。这个是柴胡，这个柴胡的根茎下面有小小的刺，你拿的时候一定要小心刺到手。不能宣医，会没命的，会没命的，不能宣，不要，不能宣医，不能宣，不能宣，不会没命的，没命的，兰儿会保护你的，能宣，不会的。家中有族学，还有对药理研究颇深的长辈教导。哦，原来是这样。若等到成为1等医师，才能去查看脉案，不知那要何时了。我要想办法溜进脉案室，偷偷看一看。泽兰，你有什么心事吗？苏叶，你知道脉案室在哪儿吗？我也不知道，脉案室不是我们这种3等医师该去的地方。我也就是好奇而已。走吧。荣医师，我知道脉案室在哪儿。你沿着这条长廊一直往里走，走到尽头再右转，见到一个独立的红色大房子，便是了。多谢冯医师。不客气。走了。冯医师，脉案室不是在这边吗？是吗？那可能我记错了吧。脉案室只有1等医师和医官才能进入，我需要想办法伪装一下才行。大人，您这是要去换衣房吗？奴婢正好也要去，不如奴婢帮大人一起送过去。那好吧，辛苦你了。走到尽头再右转，见到一个独立的红色大房子，应该就是这里了。脉案室怎么会这么潮湿呢？
这里怎么是男浴室啊？来都来了，帮我搓个背吧。走。你是何人？我是新来的医官，一不小心走错了地方。新来的医官。肤如凝脂，声若莺啼，颈间不见喉结。这太医院何时来了个女医官？说，你到底是何人？为何女扮男装，混进浴室？我今天可把我累坏了，得好好洗个澡。是啊，多继续。哎呀，舒服。哎，这位兄台是新来太医院的吧？之前没见过呀。是的。你们吃过晚饭了吧？那当然了，都这个时辰了，肯定早都吃过了。这位兄台，你怎么洗澡还穿着衣服啊？啊，衣服一起洗了，方便，这样省事儿。你要不要试试？那就不必了。这有意思。你到底是谁啊？臣宋凌霄，参见皇上。免礼，都退下吧。是。来，快起来！这么多年不见，让舅舅好好看看大外甥。哼，你小子长大了。对了，你母亲在江南一切可好？劳陛下挂怀，母亲一切安好。临行前还叮嘱了儿臣向皇上转达问候，愿皇上龙体安康。真好着呢。凌霄，正如信中所言，近年来后宫子嗣频繁夭折，朕一直暗中调查，仅发现此事可能与太医院有关。太后和皇后身居后宫，一举一动备受瞩目。若让他们调查此事，必定会打草惊蛇。朕思来想去，这件事只有你最合适。你虽不通岐黄之术，但机敏过人，扮作医官潜入太医院，定能探出些蛛丝马迹。陛下放心，臣定竭尽全力，早日查明真相。切记，行事务必要小心谨慎。若有任何消息，可随时向朕汇报，切不可掉以轻心。赶紧都把床铺好啊！会不会铺啊你？快点儿！开门！都放好！哎，干嘛呀你？我关门！开门！哎呀，柔
容医师，这门好像坏了，你今晚就在外面找个地方睡吧。是啊，这门怎么也开不了，明天我就找人来修啊。这才叫坏。容医师，大家同住一个屋檐，你得饶人处且饶人。冯英，这事儿跟你没关系吗？你少在这装怂！你给我出来！你要干什么？哎，放开！你放开我！你要干什么？容泽兰，你住手！你快住手！都给我闭嘴！再叫，我现在就把他扔下去！你敢！我要是死了，我家里人不会放过你的。你以为我会怕吗？今天谁也救不了你。容医师，你别闹出人命了！你这样闹出人命，你家人会被牵连的。若真能被牵连，那也不错。我错了！容医师，求求你饶了我吧，我再也不敢了。惹了我，还想让我这么容易放过你？我容泽兰脾气倔，性烈如火。我不惹事，但我也从来不怕事。我来太医院是来学医的，并无心思把时间浪费在你们身上。今日我有言在先，以后井水不犯河水，谁若敢再惹我，他就是下场。容泽兰，你竟敢如此张狂，当真以为我治不了你？今天冯大人要跟我们分配差事，真希望能分到一个好差事。我给诸位介绍一下，这位是太医院的新医官宋凌霄。见过宋大人。今日我就给大家分配日后所负责的事务，你们需谨记，太医院职责重大，不可有丝毫懈怠。是。冯英，你去御药房协助2等医师看管整理药材工作。是。冯医师，好羡慕你啊！刚进太医院就能去御药房看管贵重药材，日后必定大有作为。冯医师将来可别忘了关照我们姐妹。陈红玉、容泽兰、苏叶、刘清河，你们几个负责院子的洒扫工作。若只是洒扫院子，何时才能晋升为2等医师？冯院判，奴婢也擅长药材鉴别，是否也有机会去药房当差？有些人啊，也不看看自己到底是谁，还想着跟冯医师平起平坐，真是笑。容泽兰，你还有没有规矩？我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太医院还轮不到你挑三拣四。冯院判教训的是，奴婢只是有一事不明，还想请冯院判解惑。说。
古云：良禽择木而栖，良医择职而任。太医院设位，是否为选贤任能？是又如何？肉苁蓉变伪一事，冯医师误判，幸得奴婢及时勘证，方免药石之乱。奴婢的鉴药之能，还请冯院判明鉴。冯大人乃太医院副院判，行事自有章法。荣泽兰，你此言可是在质疑冯大人？奴婢不敢，奴婢实乃恪守太医院典章，查伪存真，以正药纲之训。若因循误判而不见，反是陷大人于不义。冯院判是朝廷命官，行事自然遵法守典。荣医是变药之能，冯英确实钦佩。古人云：“三人行，必有我师。”若能与荣医师同职于药房，一可切磋精进，二则彰显冯院判用人之名。冯英院待3月期满，再由院判们亲考优练，优胜者留在于药房。好吧，既如此，我准你二人同掌御药鉴伪之职，若有差池，一并重惩。是，多谢冯院判，多谢冯医师。今后你我二人共勉。且容你张狂几日，过不了多久，定叫你在太医院永无立足之地。没想到还能在太医院的茅厕里寻到现成的人中黄。想不到，荣医师不仅杂人力，还伶牙俐齿，就连冯大人都被你说得哑口无言，还真是失敬啊！承蒙宋大人谬赞。这什么东西啊？为何如此车技熏人？拿开！此乃人中黄，由干草装竹筒入粪坑较制而成。虽然气味难闻了些，却是清热解毒的良药。宋大人作为医官，竟然不知，还真是奇怪。哼，人中黄嘛，我自然是知道的。我不过是为了试探你罢了，毕竟你可是可以女扮男装混进男浴室的人，谁知道你是不是在搞什么鬼把戏？宋大人多虑了，小女只是一介刚入宫的医士，经3审6验才得以进入太医院，家世清白可查。倒是大人您，身为医官，不但会武，医术嘛，倒是有待考究。你入太医院究竟为何？才真是让人费解。荣医师，我奉劝你一句，好奇心太重，可不是什么好事啊。你只需要知道一件事，就是我无害于太医院。奴婢知晓了。荣医师，我在你身上嗅到了一股危险的气味。荣医师的尾巴可要藏好了，要是哪天被我抓住，这小命可就不保了。宋大人也一样，我荣泽兰也不是什么柔善可欺之辈。那便最好。雷暴将至，速速将药材收妥，门窗拴牢。若有药材受潮损毁，仔细你们的皮。是。荣泽兰，今日便叫你知晓与我争抢，不会有好下场。荣医师，我方才想起我晾在院中的襦裙还未收取，
若叫暴雨淋透，明日当值可如何是好？我得回去收一下，这里的草药就劳烦你收拾一下了。好。记得关好门窗。嗯。哎呀，你们二人来得正好，这天下雨了，我那新裁的襦裙还晾在院中，若被雨淋湿，就得耽误明日当值了。幸好荣医师让我先回去收，就是今日御药房的差事他自己都做了，真是辛苦他了。辛苦什么呀？收拾一下草药能有多累？冯医师，你做事太好心了，可不嘛。快别这样说了，大家都是同僚，快走吧。嗯。我也翻查了历年太医院的脉案，妃嫔子嗣的医案记录，皆无纰漏。想来得另寻方向探查了。这雨变大了，还好门窗关得及时，否则这么大的雨刮进御药房，可就大事不妙了。宋大人，又见面了。这雨下得突然，大人手中无伞，如若不嫌弃，可与奴婢共撑一伞。不必，既已尽职，便早些回去休息吧。如此，那奴婢先行告退。丽妃娘娘病重，急需霍山石斛入药。如今这批药材全被雨水打湿，无法使用。哎，这可如何是好啊？昨夜是何人当值？如此大雨，竟未将御药房窗户关上，你们都是干什么吃的？吴院判、冯院判恕罪。昨日是奴婢与荣医师共职，奴婢因牵挂晾晒的襦裙先行离开。临行前千叮万嘱，务必要关好门窗。哪料京城竟见御药房窗棂大敞，想必是荣医师忙中疏漏，这才导致药材被淋湿了。啊？不会吧？这怎么可能呢？冯医师此言何意？是说我未关好门窗，致使药材受潮吗？昨夜冯医师同我们一起回的寝室，不是你还能是谁啊？就是啊，我们一同回去的。果然不出所料，这冯英借故脱身，就是为了用这暴雨生事，够险恶。哼，雕虫小技，倒不枉我留了后手。昨夜我离开御药房时，门窗紧闭。此事，宋大人可以为我作证。宋医官，荣医师说的可是实情？这个嘛，还好门窗关得及时，否则这么大的雨刮进御药房，可就大事不妙了。怪不得昨夜他这么好心，要我共撑一伞，原来后招在这儿啊！吴院判，下官昨夜经过御药房，确见荣医师离开时，御药房门窗紧闭，一切安排的妥当。昨夜我在办案时，见到你是戌时3刻，你是在这之前看见荣泽兰离开御药房的？正是。昨夜戌时末，我离开办案时，经过御药房时，曾瞧见有人推门进了御药房。
那身形，那身形似乎是冯医师。就是他。也就是说，我关好门窗离开后，冯医师你又暗中去打开了？不是我昨天确实是出去过，去的不是御药房，是那个西北角的茅房。是吗？我记得没错的话，冯医师平日里习惯用的是公桶，怎的昨夜？吴院判，丽妃娘娘难受至极，汤药何时送到？吴院判，我或许有办法让受潮药材恢复药效。当真？那你快说。什么？是谁打湿了药材？如果丽妃娘娘没有及时用药，有个三长两短，我会将此事禀明皇上，定会将此人满门抄斩。吴院判，太医院如果拿不出汤药，耽误了娘娘治病，你们都没有好果子吃。这怎么办？荣医师，荣医师，你真能解决是吗？求你帮帮我，我给你道歉，我错了，我求你帮帮我，只要你能解决药材收账，让我做什么都行，我求你帮我，我不应该因为御药房只为一直记恨你，我求你帮帮我，对不起，我求你帮帮我行吗？帮帮我行吗？我想死了。吴院判，如果我让霍山石斛重新恢复了药效，可否晋升我为2等医师？这有办法吗？当初偷穿医官衣服闯进南御室，而今又想成为2等医师，他胆子是真大呀！吴大人，眼下救丽妃才是头等大事。荣泽兰，你若解决了药材问题，太医院便破格晋升你为2等医师。谢吴院判。荣泽兰，我警告你，若你失败，耽误了丽妃治疗，不仅要受宫规惩处，还会被逐出太医院，你可考虑清楚了。好，一言为定。我需要大量硫磺、木炭，还有火折子。李医官，快速速去办。是。这么想成为2等医师，你到太医院到底是为了什么？
吴院判，药材已处理完毕，请查看。荣泽兰，硫磺性烈，稍有不慎，必成砒霜。你可知《雷公炮笞论》中名言“石斛忌我毒”？你这般以毒攻毒，若丽妃娘娘服后有个好歹，你担当得起吗？泽兰，你方才所用之法可有何依据啊？回吴院判，这硫磺熏蒸可以有效去除药材中的湿气。霍山石斛受潮，不仅会影响药材本身的药性，还容易滋生霉斑。硫磺燃烧产生的气体可以有效去除霉斑，保证药材的品质，并且这木炭可以吸附原本残留在药材上的硫磺，以免硫磺影响药材的药性。荣医师年纪轻轻，竟有如此见识和手段，敢问此法从何处学来？我学医10载，每月定期都会为百姓义诊，以便积累经验，精进医术。此法是我偶遇一游方神医，从神医处学的。原来如此啊，倒是我孤陋寡闻了，此等巧妙的方法从未见过。那硫磺之毒，你又如何保证全无呢？冯医师，这里可是太医院，聚集了我朝所有最优秀的医官，这验个毒不是什么难事吧？这2等医士肯定是我先进。逐出太医院。冯医领罚。本官说到做到，即日起，荣泽兰晋升为2等医士。真的晋升了，多谢吴院判赏识。荣泽
哎，你可听说了？太医院新来了个世家郎君。哼，可不就是那个姓宋的，打从入院起就没见他摸过脉诊，整日里在廊下晃悠，哪里有个医官的样子？听说啊，是走了宫里的门路，这般烂泥扶不上墙，也配穿医官服？就是，容医师。宋大人何事？恭喜荣医师成为2等医师。荣医师这般步步为营，实在叫我好生好奇。起初，我以为你是心怀不轨之人，可我观你这些时日的，让你如此这般去冒险。还是请大人收起你的好奇心吧。若无其他事，奴婢先行告退。荣泽兰呀，荣泽兰，咱们来日方长。一天没吃饭了，好饿呀！也不知道御膳房里还有没有能吃的东西。谁在那儿？这人深夜来御膳房，难道跟我一样是饿了？难道是宫女深夜来偷吃东西？听说了吗？昨夜公主失踪，被人在御膳房找到的时候，竟然在狼吞虎咽的吃生肉，还大口大口的喝鲜血呢，这么诡异啊！后来呢？后来公主被送回去之后，情况愈发可怕，整个人像疯了一样，嘴里不停的喊着饿，见什么吃什么，纸张、头发、蜡烛，但凡能拿到手里的，都一股脑的往嘴里塞，拦都拦不住。天哪！我听说公主从小就怕喝苦药，喝药时又哭又闹的。之前给公主熬药的2等医师被丽妃娘娘罚得好惨，现在太医院里的2等医师们都在躲着这差事呢。何止是罚，上个月给公主熬药的2等医师被丽妃娘娘打了20板子，浑身是血的扔出宫去。丽妃娘娘发了话，这次不管是谁熬的药，只要公主不肯喝，直接杖毙。还好我们不是2等医师，不用我们熬药。对。依我看，所有2等医师都得去给小公主陪葬。哪位2等医师能接这差事？丽妃娘娘催得急，不能再延误了。
是你自己送上门的，我就不信你还能化险为夷。这位姐姐，容医师他心细如发，做事认真仔细，不如就将这熬药的重任交给他吧。不要，容医师，快接药方啊！怡儿乖，啊，来，啊，听话。公主，请喝药。怡儿乖，把这药喝了，母妃就送你一只想要的皮影，好不好呀？来。我不要，这药太苦了，我不想喝嘛，我不要。你们都是怎么办事的？连让公主喝药这点事都做不好吗？平日里吃好喝好的养着你们，到头来都养出了一群废物吗？丽妃娘娘息怒，本宫之前3番5次的告诫太医院，务必给公主熬些不苦的药来，怎么到如今这药还是这般难以下咽？你们太医院是不把本宫放在眼里？公主此病并非寻常病症，喝药治疗。可是哪有汤药是不苦的呀？有了！你们听说了吗？荣泽兰差点被丽妃娘娘拖下去打死。泽兰她怎么样了？她现在还好吗？泽兰，你怎么样了？你没事吧？丽妃脾气如此大火，怎会轻易放过她？荣医师，你这般看着我做什么？冯英，你少在这揣着明白装糊涂，你在算计什么？我一清二楚。荣医师此话何意啊？我实在是听不懂。你对我做了什么？冯医师可莫要冤枉人，我不过是见你肩上有灰，帮你拍了拍，大家可都看见了。那看来是我误会了。冯医师脸色怎么这般难看？莫不是病了？不如我替你向吴院判告个假。不用。冯姐姐，你没事吧？冯医师，听说荣泽兰今日又去给公主送药了。上次丽妃就大发雷霆，这次她肯定又要倒霉了。这次就看她命大不大了。
那汤药中早已被我暗中加了黄连，我就不信他还能躲过去。我的命当然大了。这药这么苦，看来还是我偷偷放入黄连的那碗。这么苦的药给小公主喝，小公主竟然没有闹，这怎么回事？深更半夜，他来御膳房做什么？他几次在公主喝药之事上逃过一劫，难道与他手中的盒子有关？参见公主。都下去。是。荣医师，你今日又带了什么呀？真苦。小兰姑娘，劳烦了。公主，您还是喝一点药吧，再这样下去，病情严重了，该如何是好啊？不喝就不喝，你还不快拿去倒了！要是再敢多嘴，我便打你板子，然后把你赶出宫去。公主饶命，奴婢遵命便是。公主，果然还是这些东西最合我心意。妹妹留步。这位医师何事？是荣医师让我来的。荣医师今日不方便亲自过来，特意让我在此处等候妹妹。荣医师知道妹妹爱吃宫外来凤楼的点心，这不特意托人从宫外带回来的，为了感谢妹妹。此言何意？妹妹不要担心，荣医师既然让我在此处等候你，就已把所有的事告诉我了。荣医师怎能将此事告知他人？若此事败露，我跟他都会没命的。荣泽兰，你果然有不可告人的秘密。哎，为了公主喝药一事，真是苦了我们这些人了。此事能成功，多亏了妹妹相帮。这点心，妹妹就别推辞了。你去告诉荣医师，不让公主喝药，顺着公主的性子吃蜡烛、纸张这种事是不可能一直瞒下去的，只能暂时拖延。你让她赶紧想想其他办法吧。好，我一定会转达的，多谢妹妹。荣泽兰，这可是你自己找死，就别怪我了。吴元盼，不好了！奴婢发现荣泽兰并没有好好给小公主服药，她将小公主的药都倒掉了，并且还暗中继续让小公主偷偷服用异物。为了太医院全体同仁的安危，还请吴元盼管管她吧。这还了得了？那丽妃娘娘岂是可以随便招惹的？吴大人，事关重大，应立即处理啊！
奴婢拜见皇上、丽妃娘娘。荣一氏，这段时日你表现不错，多谢娘娘夸赞。为公主殿下治病熬药是奴婢分内之事。来，一儿。娘娘等等。母妃，这药太苦了，我不想喝。荣泽兰，一儿为何又不愿喝药了？启禀皇上、娘娘，禀皇上娘娘，殿外无院判，有要事求见。让他进来吧。是。微臣参见皇上，参见丽妃娘娘。吴院判，急匆匆来丽妃殿里，所谓何事？回皇上，微臣是为公主的病情而来。最近公主喝了太医院的汤药，病情略有好转，你们费心了。凤英，你将发现的事情禀给皇上和娘娘吧。3等医侍冯音参见皇上、丽妃娘娘。皇上，容易是欺君罔上，小公主近日以来并未真正服药。此事倒真。回皇上，容易是或许是害怕小公主不喝药，自己被责罚，故而就命侍女小兰倒掉了汤药，还准备了蜡烛、宣纸等异物，让小公主日日服用。小兰，皇上明察，容易是却让奴婢将汤药倒入花盆，并日日送来蜡烛和纸张，让公主服用。奴婢未能阻止，罪该万死。荣泽兰，你竟然敢谋害公主！启禀皇上，求皇上、娘娘明鉴，奴婢确实倒掉了公主的药，但奴婢绝无谋害公主之心。你这个贱婢，竟然敢骗本宫！吴院判，快来看看公主。公主要是有个3长2短，你们太院都别想好过。来人，把这个胆大包天的贱婢拖出去，给本宫闹个打死！请皇上允许奴婢解释。慢着，陛下，此事或许当真另有隐情，不如听听荣医师如何说。荣医师，你说你并没有谋害公主，如何证明？皇上、丽妃娘娘，公主脉象平稳，病势确实有所好转。怪哉，荣泽兰，你究竟给公主吃了什么？荣泽兰，难道你在宫中行巫术？启禀皇上、娘娘，奴婢给公主食用的只是这些小点心。公公，烦请这位公公帮忙，每日按照这张食谱帮我做一些点心，可好？这不好吧？劳烦公公了。那好吧。怎么又是你？我不喝药，你快给我滚出去！我不想看见你。奴婢给公主带来了好玩的东西，你要是不喜欢的话，奴婢立刻就走。真的？那你快拿出来给我看看。奴婢给公主变个戏法，可好？3、2、1。哇，真是我最爱吃的蜡烛和纸张。好好吃。你是怎么把汤药变成蜡烛和纸张的？快告诉我。天机不可泄露，你们也都要保密，不然这戏法可就不灵喽。好。小兰，你也不许说出去。是。真好吃。
皇上，这是裹着糖霜的蜡烛造型糖人儿。这宣纸也并非真的，而是糯米纸。这怎么可能？吴大人，您也可查验一番。皇上，此物确实可食，无毒，似乎还有药的成分。启禀皇上、娘娘，奴婢那日观公主之症，面黄体瘦，喜食异物，此乃先天不足致气血亏虚之症。寻常汤药性偏峻猛，恐伤质子脾胃，加之公主验药去矣，奴婢这才斗胆以食疗代替药疗。将滋补之药溶于糕点之中，又请御膳房的公公将其制成蜡烛与纸张，以食代药，调和阴阳。皇上明鉴，荣泽兰身为医士，竟敢撕毁御方汤药，擅以市井杂食进贡金枝玉叶。公为医典明载，凡药食出入必三验其毒，经其无事阻滞，将未经太医院审验之膳食呈于公主，犯欺君之罪。恭敬森严，若开此先例，恐宵小之辈借膳食投毒，危及天家血脉。皇上，太医院掌管六宫医政，若不严惩此等越矩之辈，何以立规矩于内廷？还请皇上严惩，褫夺其一级，并逐出宫去，以正宫规。皇上，奴婢虽然违背宫规，但治好公主也是事实，求皇上网开一面，不要将奴婢赶出宫去。皇上，荣医士虽犯宫规，然其以食代药治愈公主诊科，实乃医者仁心。冯大人所虑，实为涉及根本，然医道贵在变通，若因循守旧，遇疑难之症，皆疏于程度，恐陷皇室贵重于危境。臣斗胆请陛下念其救主之功，宽宥小过，如此，则太医院众医必效死力，欲即赶失其策，实乃皇室之福。那依你之见，该如何处置？将其贬为3等医士，罚去吉安所。一则彰公规之严，二则存医者恤民之心。他日若能痛改前非，再立殊勋，亦可循例捉拿。那就这么办吧。谢皇上开恩。荣泽兰多谢宋大人今日仗义直言，此恩无以为报。他日宋大人若有什么需要我做的，尽可开口。我对你无所求，只是单纯的想帮你。你若是不信，就当我是为了让你帮我保守秘密，礼尚往来吧。大人放心，只要大人所做之事与我无碍，泽兰定会替大人保密。你的意思，我要是碍你事儿了，就要与我为难了。你就不怕我拉着你一起死？大人若是想，今日便不会这么做。罢了，希望你别死在吉安所里，也不知道还能不能在太医院再见到你。宋大人放心，吉安所本就是停尸间，停尸间里不缺我这具尸体，我一定会活着回来。泽兰，你连公主的怪病都可以治好，被贬去吉安所只是暂时的。以你的医术，说不定皇上哪天就把你召回来，委以重任了。苏叶，你也要好好照顾自己。你要是有什么难处，一定来吉安所找我啊。自己都被贬去吉安所了，还假惺惺的说。
我荣泽兰从来不以蠢人论长短，热水能驱邪，也能烫烂搬弄是非的舌头。若再让我听见半句疯话，下次泼的可就是化骨汤。还有，你记住，鬼未必能索命，活人才能叫你生不如死。你想干什么？吉安所停的是魏寒的尸首，存的是太医院3成的毒草，炼的是见血封喉的剧毒。你若是想做药人，就尽管来招惹。你，对了，方才扑水时不小心洒了些羊疹散，今日若你们觉得刺疼难耐，记得跪着来吉安所找我求解药。走了。荣泽兰，费了这么大劲儿才把你弄走，绝对不会让你再分神。吉安所就是你的烧尸地。没事，这里只是破旧些罢了。我一定要尽快找到离开这里的办法，不能一直被困在吉安所里。老人家，请问您是这里的管事吗？老人家，我应该住在哪里啊？人呢？刚才还在这里呢。老人家走得还挺快。没见过尸体吧？我以为诈尸呢，您怎么也不出声啊？老人家。老人家，新来的，把这具尸体搬到棺材里。我来帮您看看。还好没有骨折。您干嘛打我？我还不至于让一个女娃子给我敲伤。
我既然已经来到这儿了，就绝对不会是个累赘。晚辈荣泽兰，前辈以后有任何事情都可以吩咐我。来，我扶你。哎，前辈，我到底住哪儿啊？前辈。这图是杨一之术专用的解剖图。前辈，您会杨一之术啊？不许动我的东西！这位前辈竟是杨一高手，我若跟他学会杨一之术，或许能助我为阿娘沉冤昭雪。前辈，您这手绘图的功夫，怕是整个太医院的人加在一块儿也比不上。溜须拍马。晚辈也略懂医术，尤其对这杨医之术很感兴趣。幼时也曾学过几本相关医书，还学着书上用老鼠和青蛙做过解剖。但此道精妙，始终有许多未解之惑。不知晚辈可否向前辈请教一下？就凭你一介女子，也想做洋医，生得娇滴滴的，怕是见点血都晕吧？更别说整日对着那些脏烂疮肉，你可吃得这份苦？我当然学医得人品端正，谁知道你心里打的什么主意？出去，别在这打扰我。可我……你住转角那间空屋子，没事别来烦我。是。钟老，西院旱厕又堵了，堵了就去通。可是这活儿也太脏了吧？难道还要我去啊？不是，我一定要让他收我为徒。钟老，我去吧，我不怕脏。哎。钟老，旱厕已经疏通，可以用了，让您久等了。做洋医可不只是要不怕脏。前辈，您总说女子柔弱吃不得苦，如今我已证明自己能吃苦且不怕脏，我是真心想学洋医，求您给我个机会吧。钟老，我不会就这么放弃的。钟老，您吃了吗？钟老，累了吧？吃。钟老，请喝茶。钟老，钟老，我帮您。别来烦我。钟老，晚辈是真心求学。好，你不是想让我教你洋医之术吗？停尸房那边新来了几具极其腐烂的尸体，现在还剩一口棺材空着。只要你去那口棺材里睡一晚，我就答应教你。好，没问题。你可别后悔啊！绝不后悔，也请钟老说到做到。
想把我憋死在这儿。绝对不能憋死在这儿。究竟是谁想？你可别后悔啊！不是老中头吗？绝对不能！冯医师，怎么样？事情办妥了，吉安所的蜡烛我动了手脚，荣泽兰闻了不到半个时辰就会昏迷。棺材我也钉死了，他应该是活不了了。做得好，冯医师，你之前答应我的事，你放心，我已经告诉我叔父，让他找机会调你回太医院，你等着便好。好，吉安所就不是人待的地方，每日都和尸体打交道，我真的待不下去了。等我升为2等医师，便将你调回太医院。那得等多久啊？最多2个月。好，冯医师，一定要记得把我调回太医院啊！我知道，你先回去吧。好。荣泽兰，这下再也不会碍我的事了。深更半夜的，停尸房怎么会有声音呢？只要你去那口棺材里睡一晚，我就答应教你。好，没问题。哎呀，那丫头不会真的去睡棺材了吧？小兰，是你吗？是我，周老。你坚持住，我马上救你出来。
小兰，你还好吗？钟老，我这算不算过关了？您能教我医术了吗？你这死丫头，都快死了，还惦记着医术呢。哎，小兰。既然不是钟老害我，那还能是谁？你若是想做药人，就尽管来招惹。凤吟，我比你先成为2等医师，你就把我害到了疾安所，如今竟还对我赶尽杀绝，那我就不对你手下留情了。前辈，可算醒了，也不知道谁这么大胆，竟敢在我眼皮子底下动手杀人。前辈，您看我不怕疼，也不怕死，昨夜那种绝境都闯过来了，我现在是不是有资格跟您学杨医之术了？就凭一次拼命，就想学我的神技啊？那您还要我如何？我都可以。把药喝了，先把伤养好。想拜师，得让我看到你真有这份恒心和毅力，而不只是一时冲动。师傅，您可要说话算数。谁是你师傅？再贫嘴，药里给你多加2味黄连。躺下。谢谢师傅。来这儿做甚？啊，涛儿老伯，在下宋凌霄，是太医院医官，今日前来拜访荣泽兰。和您，不知可否让我……听说那丫头被贬来疾安所，是姓宋的干的，那就是你吧？叨扰，荣泽兰，希望你在吉安所一切顺利，早日返回太医院。荣泽兰，快走！走。五脏系统与心，心通五脏。
师傅，您在研究治疗破伤风的药，对吗？当下能治疗破伤风导致伤口感染的药太过昂贵，一剂药的价钱抵得上一户普通百姓3年的口粮。战场上很多士兵伤口感染无药可用，最后只能眼睁睁等死。所以我年轻时候就曾发誓，一定要研制出便宜、有效、专治破伤风症的良药。你不好好养伤，跑来这儿说这些做什么？师傅，我想帮您一起研究。我身上的伤口正好可以试药。胡闹！此药方尚在试药之际，药草配比未调，寒热之性未定。你若贸然以身试药，轻则伤势恶化，重则危及性命。师傅，正因如此，所以才更需要有人试药啊！试药有死囚，用不着你这丫头犯傻。您若用死囚试药，耗时3秋也未必见效。师傅，这药早一日试验成功，就可以早一日救人性命。试药一事，唯有徒儿最为合适。你脉虚弱游丝，气血亏耗食之有久，再试猛药，与饮鸩何异？正因为我伤重命悬一线，才更是试药良机。您就让徒儿试一试吧，徒儿也不愿看到百姓和士兵因缺药而亡。如若徒儿能以残躯换得良方，徒儿纵死亦无憾。休得胡言！我既收你为徒，便要保你周全。速速回去养伤，休得再提此事。放下。虚实3克，灼烧感蔓延至小臂。溃烂多日的伤口竟然结痂了。难道是因为伤口沾到了橘子上的青色霉斑？某症3克，伤口有淡色薄痂。你疯了！这药连死囚都不敢用，你是不是嫌命长啊？周医师，赶紧来！来了来了，
钟老，什么事儿这么着急？速去药房，告诉他们我需要紫雪露，速去速回，不然唯你是问，还不快去啊！好。丫头，你醒了。师傅，我找到治疗破伤风的。丫头，你醒醒啊！冯医师，你怎么来了？我是来拿紫雪露的，是救荣泽兰要用的药。他现在怎么样？伤口感染，危在旦夕。你稍等我一下。这紫雪露特别金贵，整个太医院只剩这么一点点了。你务必小心，得亲自将药交到他手上，可千万别出什么岔子了。这都洒。奴婢路上不慎，药全被人撞洒了。混账！荣子，哪里还有紫雪露？没了，这么金贵的药，整个太医院也就这一瓶啊！就没有我宋明孝找不到的东西，我这就去找。钟老，我找到紫雪露了。真是紫雪露，快给他服下！荣子兰，药来了，快吃！我不能吃，我还要吃师傅的药。是药重要还是命重要？啊？世间无不可遇之己，唯缺持之以恒之心。我愿用自己的命助师傅一臂之力。傻孩子，别逼我死也不会吃这个药。好，我听你的，但你答应过我，你不会死在季安所，你不许食言。丫头，
头啊，你不是要跟我学医吗？怎么就走了？都是我的错呀！钟老，人各有命，你别太难过。丫头啊，你走的急，连件西裳都没穿上，这之前收好了，在那边别苦了自己呀！死得好，这件事你办得不错。全靠冯医师运筹帷幄，这调任的事啰嗦，明日就地调任。叔父，周文熙弄洒了紫雪露，荣泽兰无药可医，已经死了。做得好，看来当初我让你拉拢周医师是步妙棋呀。太医院2等医师的位置我已打点妥当，但你别忘了，太医院这帮老狐狸可不是好糊弄的，你得拿出点真本事，方能堵住他们的嘴，明白吗？是，叔父放心，我以10拿9稳，这个命谁也抢不走。我不仅要成为2等医师，成为1等医师的计划我也安排好了。不出半年，我必成为1等医师。好。钟老，奴婢今日便回太医院当差了。滚！别让我再看见你！冯姐姐，恭喜你荣升2等医师！是啊，恭喜！我们可就都养着你了。冯姐姐穿上2等医师服，气质更出众了。1等医师迟早也是你的。谢谢了。今日是太医院的什么大日子？这么热闹？你谁呀你？哪来的臭要饭的？这不是吉安所的瘸腿老头吗？吉安所的，平时吉安的人来我们太医院做什么？真是混气！太医院当真是一代不如一代了。小娃娃，说话留点口德。臭老头，今日是我们冯医师的大日子，还不赶紧走，别扫了我们的雅兴。大，就是因为是大日子，我才来凑凑热闹。搞什么呢？医师冯殷于太医院司职以来，恪尽职守，治方精妙，其功可表。今擢为2等医师，望尔恪尽职守，不负众望。冯殷，上前来领腰牌聘书。慢着！你一个吉安所的，太医院岂是尔等能随意擅闯的？来人，把他轰出去！吴春林呢？把他给我叫出来！走吧，赶紧走！吴春林呢？你是什么身份？无院派也是你能直呼其名的，还不赶紧走！赶紧走！赶紧走！走！快给我住手！周大人，都退下！
下官不知钟老前来，又是远迎，又是远迎。刚才是谁口出狂言，对钟老大不敬的？啊！你们可知钟老是谁呀？钟老是跟随先帝出生入死，打下江山的军医，曾数次救过先帝的性命。开国后，是钟老亲手创办了太医院，他是我们太医院的第1任院判，也是我师叔。师爷，钟老可谓是德高望重。这些小王八羔子，刚才非要把我轰出去。我看你们一个个的是闲顶着脑袋太累了，都想歇歇了，是吗？不敢！哎呀，这不是大水冲了龙王庙吗？钟老，下官有眼不识泰山，得罪了钟老，还请钟老原谅。您大人不计小人过，别放在心上。钟老，您隐居多年未曾出山，今日怎么想起来太医院了？这次我来太医院，是给你们送一位2等医士。2等医士，谁呀？丫头，进来，让大家见见吧。怎么是他怎么还活着？他怎么又活了？冯嫣，你说呢？我来有2件事，一是恢复荣泽兰太医院2等医士职务，2，我有件事要处理。把冯英给我拿下！你2人在吉安所干了些什么？自己说。来人，拖出去斩了！我说，求皇上饶命，求皇上饶我不死。冯医师，你找我何事？周医师，听说你曾是1等医士，因得罪了吴大人，这才被发配到吉安所，真是可惜了你一身才华。我叔父昨日还提到你呢。我现在有一个让你重回太医院的办法，你可想一试？真的？你想让我做什么？听我叔父说，太医院如今还有1位3等医士的空缺，只要你能让荣泽兰从这个世上消失，我便让你离开吉安所。冯医师，这可是杀人啊！不敢。我实话告诉你，要么你按我说的做，我捞你出吉安所；要么吉安所最不缺的就是尸体。
你自己选。我做。冯明远，你这侄女犯下此等恶行，你有何解释？皇上，臣有罪，都怪冯音。臣受冯音蒙蔽，误以为周音是含冤被贬，不忍明珠蒙尘，这才将她调回太医院，还请皇上降罪呀！皇上明鉴，是他诬陷我，我怎么可能让你去害荣泽兰？一定是他收买了你，来构陷我的。我没有胡说，是你嫉妒荣泽兰成为2等医师，认为他抢了你的位置，所以你想报复他。是你亲口跟我说，事成之后让冯大人调我回太医院。如今我人在太医院，这就是铁证。求皇上明鉴！我没有。孽上，你犯下此等罪行，还敢狡辩？太医院乃是悬壶济世之地，岂容你这般蛇蝎心肠之人留下？请皇上严惩冯音。臣管教不严，自请严查臣。冯明远，朕念你多年来忠心耿耿，罚俸1年，官降1品。周文熙杖20，逐出宫阙；冯音杖30，逐出宫阙。谢皇上开恩。叔父，你不能不管我呀！我这么做是为了冯家，你不能不管我，叔父。闭嘴！家里何时教过你，为了一己之私要他人性命？我们冯家没有你这个不孝女，拖出去！叔父，走！奴婢谢皇上为奴婢主持公道。你是来看我笑话的？蠢成这样，还怕被人笑话？要不是我在圣上面前周旋，我们冯家早就被满门抄斩了。连一个小小的仪式你都……哎，罢了。即日起，你恢复闭门思过，非诏不得出户。等风波过去，我便给你寻一门商贾复户结亲。如若你有良心，日后助我们冯家药行生意兴隆，也算你将功折罪。我都成一枚弃子了，你还要我将功赎罪？呸！今日欺负我的人，一个都别想跑，都得遭报应！怎么，来听你的荣姐姐瞧瞧我有多狼狈吗？
不要！风姐姐，我们从医塾到现在认识快10年了，我一直都很崇拜你，你那么聪颖，那么有能力，我一直都把你当成我努力的目标。可今日，你却做那样的错事，我好失望。不过，我们是朋友，我还是想来送送你。对啊，我都忘了，我还有朋友。真可笑。我回去给你拿些金疮药吧。不用。苏妍，我很感谢你能来看我，这是我给你的礼物。这是什么？这本来是我要晋升1等医师的时候用的，现在我把它送给你。这么珍贵，是香药吗？到时候你就知道了。记住，一定要在太医院的时候再打开。好了，你回去吧，在太医院好好当差，保重。风姐姐，保重。太医院有一个算一个，都要为我陪葬。晚上吃什么好吃的去？想吃暖锅。荣医师，御药房当值的医师姐姐忽染急症，丽妃娘娘的安神药亟待抓配，麻烦你同我速速前往御药房抓药。好。苏叶，那你药材摘好之后就先回去休息，我先走了。好。臣此次前来有要事告知。何事？柳福林之女荣泽兰已入太医院为医师，臣忧其醉翁之意不在酒，恐借太医院之便调查10年前的真相。不过是个小小的医事，能翻起什么风浪？
你身处太医院，将它料理干净便好。你我多日未见，我深夜来此，可不是听你说这些的。药材都带齐了吗？那瓷瓶在哪里见过？我不仅要成为2等医师，成为1等医师的。苏叶，你让吴医师告诉我说，你整理药材时有药材不认识，是哪些啊？啊？我并没有不认识的药材啊。你脖子怎么了？没什么，可能只是过敏了。泽兰，我还有事，我先走了。苏叶，有什么事你别瞒着我。真没事，我先走了。等等。你让我看看，可我打开里面什么都没有，只有一些臭臭的东西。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难道这斗意来源于冯英为了报复宫里众人而特意放出来的疫病？苏叶病情棘手，上报他性命不保。若是隐这么晚了，容易是为何还一脸心事重重的样子？可是在思念心上之人？宋大人大半夜不睡觉，可是有梦游之症？我当然没有梦游之症了。那你为何张嘴就说梦话？宋大人，我近日偶感风寒，还是保持些距离为好。你我相识许久，我鞍前马后，助你揪出幕后真凶。我不是在邀功啊，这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可是，你却还是与我这般生疏。
真是令人心寒。荣医师，你大可不必与我如此生分的。宋大人的伤怀之意再真切一些，方才可信。苏叶，别抓！我跟你说了，别抓。泽兰，你看我脸上是不是长痘了？我会不会死得很难看？你别怕，只要你忍住别去挠，不会毁容，也不会死的。真的吗？你放心。泽兰，你离我远一点，你被传染就不好了。我做了防护，而且我也会注意的。我幼时曾患过痘疫，不会再被传染，放心吧。真的？我什么时候骗过你？眼下你安心养病，早日康复才是最重要的事。冯大人，荣泽兰为包庇得了痘疫的苏叶，主动和苏叶同室隔离，二人现在都在后院最偏僻的那间厢房之中。倒是挺会选地方。他与苏叶朝夕相处，一定也染上了痘疫。如此正合我意。届时荣泽兰隐瞒疫病之事，证据确凿，等待他的便是烈火焚烧。大人深谋远虑。这几日盯死那间屋子，一有异动，速来禀报。荣泽兰，我暂且让你多活几日。泽兰，我脸上的痘疮快好了。泽兰，你怎么了？没事。你快把药喝。泽兰，你的脖子……你说你小时候得过痘疫，你骗我，都是我害了你。没事，我能治好你，就能治好。可是你是因为我才被传染的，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没事，苏叶，你相信我啊！冯大人，事情成了。好，通知下去，太医院发现痘疫患者，
为防疫病扩散，立即将感染者火烧深埋。是。三股气节，容泽兰。你们干什么？奉冯大人之命，将你二人押走火烧。带走。是。干什么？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我！听说染斗衣的是苏叶和荣泽兰，这怎么办呢？我们与他人同事而去，怎么办？该不会也受伤了？即日过去，你我皆无事发生，定是无恙。若被旁人听去，小心无端惹来灾祸。你们这没办法吗？算了。怎么是他们？啊！真的有事？来人，点火！冯大人，此事是否需要再详查一番啊？莫大二人并非斗医，岂不是草菅人命啊？吴大人，他二人症状如此明显，怎会有误？荣泽兰隐瞒疫病不报，犯下死罪。吴大人身为太医院的院判，却未能及时察觉。若斗毒横行，这失职之罪，吴大人恐怕承担不起吧。当然，吴大人若是不信，也可亲自查验一下。吴大人如何呀？满相父说，确实斗医无疑。来人，点火！等一下，我有话要说。说吧，有何遗言？我隐瞒病情，是担心引起恐慌，造成混乱。荒谬！皇宫安危，宫廷法度，岂是儿戏？吴大人，此女巧言令色，挑唆人心，应立即焚化。冯大人所言极是，必须严惩。吴院判，冯院判，苏叶斗已结痂，已有痊愈之效，为何还要移宫规火烧焚化？我等习医之人，本当悬壶济世，难道在这皇宫之中，人命竟然不及一纸宫规吗？吴大人，您身为医者，当真能弃人命不顾，违背自己的良心吗？荣泽兰，休得诡辩！宫规森严，岂是你能智慧的？自古以来，只要发现瘟疫，就立刻火烧深埋，防止瘟疫蔓延。如若我放了你，导致斗疫扩散，谁担得起这灭顶之灾？列位皆是幸运中人，你们当真认为这草菅人命的规矩合理吗？斗疫虽恶，但只要精心调治也可治愈。为什么不尝试着治一下？一个染病烧一个，10个染病烧10个，那100个、1000个呢？全都烧死吗？眼睁睁地看着病人被烧死，也不尝试着救一下，大家对得起身上这身医官服吗？皇上，凌霄觉得荣医师说的对，身为医官，我们应该努力救治。这瘟疫虽然可怕，但我们不应一味只是逃避，一烧了之。如若救治成功，积攒了宝贵的救治经验，也是利国利民、造福百姓的善举啊！凌霄恳请皇上给荣医师一次救治的机会，凌霄会亲自看着他们，确保他们不出隔离的房间一步。如果救治失败，凌霄定会亲自把他们付之一炬，
确保众人安危。闭嘴！公规不可违，点火！住手！荣泽兰。你不是一个突发奇想的人，为什么会问弃医保重的问题？可是遇到什么事了？苏叶患了痘疫，公规规定，凡发现患疫病者，立刻火烧深脉。我不打算上报，宋大人会告发我吗？你可有把握治好他？有，但我怀疑此事是有人故意设计，目的是为了除掉我。所以你是故意引我发现这件事的？是。宋大人既已知晓此事，那我们便是一条船上的人。你想让我如何做？我有一计，虽危险，却能置之死地而后生。
我需要宋大人在我得斗艺被人发现之时，将皇上请到太医院来。此事很难，所以我才会拉宋大人入局。我相信大人你一定可以。此外，我还想请大人帮我3件事。其一，想请大人帮我确认同寝室的周宁与孙玉是否被感染。其二，我需要治疗窦翳的药。其三，还请大人想办法，千万不要让任何人靠近我与苏叶隔离的厢房。我怎么每次都会被你算计啊？泽兰，快把药喝了。你还好吗？没事，苏叶，我们定能闯过这一关的。泽兰，今日听了你跟皇上说的那些话，我好崇拜你啊！我也想像你一样勇敢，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一切。苏叶，如果我撑不住了，你要记得，要按照我教你的方子配药，继续自己喝。记住，以后一定要为自己活，要为这身医术活。如果可以的话，还要为千千万万没有机会像男子一样出人头地的女子活。泽兰，我懂了，我要做那飞过宫墙的鸟，谁也别再想把我关回笼子里。10日期限已到，荣泽兰，你一定要平安无事。看来我们医者仁心的荣医师治好了别人，自己却又要让冯大人失望了。2等医士荣泽兰不负众望，治好窦翳，并研发新药，从此窦翳可防。好。皇上驾到！参见皇上，都免了。
朕听闻荣泽兰已经病愈，还研制出了治疗窦翳的方子。回皇上，确实如此。臣已为2人诊脉，皆已痊愈。好，荣泽兰，荣泽兰阻止疫病蔓延，研制窦翳破解之法有功。朕今日便破例晋你为1等医士。奴婢叩谢皇上隆恩。起来吧。恭送皇上。阿娘，兰儿终于成了1等医士，以后兰儿可以随便进出脉案室查看脉案了。兰儿一定要找到你被冤枉的证据，替你平冤昭雪。恭喜！泽兰多谢宋大人救命之恩。哎，不用谢，不如以身相许啊！我开玩笑的。泽兰，今晚我们吃什么呀？要不我们去吃些好吃的去？哟，这不是苏医师吗？如今学会摇尾巴了，可真是条好狗。既然这么爱跟在人后面伺候，那就把我们的衣服都洗了。你没有手啊？自己不会洗吗？苏叶，你怎么敢？你凭什么打我？我打你还需要理由吗？孙医师这是要以下犯上吗？我乃皇上亲封的1等医师，你这一巴掌落下来，按公规该杖责20贬去吉安府。助纣为虐者一并论处。2位可是也想去吉安所听一听棺材里摇指甲的声音？容医师息怒，容医师息怒。若下次再让我看到你们欺负童女，我定让你们知道这1等医士的印信可不是摆设。是，比赛也不敢了。滚！泽兰，我终于敢和别人说不了，谢谢你。阿娘，兰儿从荣家到太医院，走了整整10年，而今，兰儿终于可以看到，您当年在宫中经历的真相，究竟是什么样的事？是什么人陷害了你？这个人不管是谁，兰儿都不会放过他。兰儿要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上，要让他血债血偿。
元年，太后于生辰宴突发哮喘，并伴有畏寒之症。荣六氏茯苓私自诊断，太后急症为寒哮。荣六氏以白芥子、盐胡索、细辛、干碎药粉和姜汁于丝帕，供太后嗅之。在太后病症稍有缓解之时，当值冯医官赶到，认为妇人之间难登大雅之堂。自古以来，医道皆为男子所掌，女子插手不过添乱罢了。最终，荣六氏茯苓因耽误太后病症，罚杖责80，赶出后宫，以儆效尤。母亲的诊治与用药明明无误，只因身为女子，打破了所谓女子不能行医的规矩，就被无端猜疑治罪。这世道何其荒谬！原来荣医师所图是10年前的卖案。你别误会啊，我也是来拿东西的，并非有意窥探。既如此，大人请便。荣医师，既然已经得偿所愿，为何看着还是不开心啊？我母亲于危难之时挺身而出救治他人，却因女子无才，便是得的迂腐规矩，被诬告为庸医，送至刑部杖责而死。宋大人身为7尺男儿，享受这世间诸多尊荣，你可知道这世间对女子有多么不公？这世道对女子的偏见由来已久，千年礼教积重难返，不是一朝一夕可破的。难破又如何？既然如此，我便要自己闯出一条路来。我定要让天下人都知道，女子习医不输男子。我一定要为母亲昭雪，打破这世间女子不得从医的烂规矩。我荣泽兰今日立誓，从今往后拼死一搏，打破常规，定要凭自己的本事，成为大梁国的第1个女性医官，登上姓名顶峰，掌握话语权，结识于朝堂之上，为母翻案昭雪。荣医师，不管你做了什么决定，我宋凌霄都会站在你这边。荣医师，苏叶出事了。苏叶，苏叶，苏叶，畜生！谁让你们下死手的？苏叶，苏叶，算了，我不是故意弄残宁贵妃的一拳，是有人故意绊我的。我说了，可是贵妃不信。我好不容易才学会说不，我还想像你一样，可是不接。苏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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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没有保护好你。泽兰，我也想像你一样勇敢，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一切。我要做那飞过宫墙的鸟，谁也别再想把我关回笼子里。
祖爷的命不会就这么算了。是我没有保护好你。泽兰，柔妃急召，太后奉体前案，速随我去出诊。终于有机会见到太后了。是。滚！太后，奴婢听闻皇上极为孝顺，您如今身子不适，若是讳疾忌医导致病情加重，皇上定然忧心不已。奴婢斗胆，恳请太后让吴院判为您诊脉。这小医士，哀家之前怎么没见过？回太后，之前的医士调走了，这是刚来臣身边的荣医师，也是钟老的徒弟。你是柳福陵的女儿，当年你母亲就不安好心，如今你也想来害哀家。太后明鉴，奴婢自小研习医术，立志治病救人，绝无害人之心。太后，既然您不喜他，那便逐出宫去，省得您生气。好，就依柔妃所言。太后娘娘，当年奴婢母亲与您之事，定是有什么误会。住口！竟敢违抗太后旨意！奴婢恳请太后给奴婢一个机会。来人，还不赶快拉下去！太后，太后娘娘，奴婢请太后给奴婢一个机会。我得想办法留在宫中，若是被赶走，还怎么可能为母亲翻案？这不是荣大医师吗？本以为你是飞上了枝头，没想到是要被赶出宫去了呀！真是笑话。哎，荣医师，听说你母亲是罪妇，你进宫该不会也是想学你母亲一般谋害后宫里的贵人吧？我母亲清清白白，从未谋害过任何人。你们要再敢多说一句她的坏话，小心我撕烂你们的嘴！别忘了，我一日未走，便还是一等医师。孙医师和周医师，你们是忘了我上次的教训了吗？荣泽兰，你少吓唬我们了！你都要被赶出宫去了，还耍什么一等医师的威风啊？你母亲若是清白的，怎会因此被杖责赶出宫？真是有其母必有其女！我看你是又想死了！不好了，不好了，出大事了！怎么了？出什么事了？太后病重，皇上下旨，太医院救治不力，要全部押去太后寝宫接受处罚。一群废物！太后沉疴数月，如今越发严重。现如今你们一个个连病症都查不出来，这药你们有何用？回皇上，太后原本慈祥温和，如今脾气暴躁。刚才臣欲给太后诊脉，这不又被打了出来。微臣无能，一直未能给太后诊脉治疗，请皇上赐罪。冯大人和吴大人轮番上阵，
都被太后赶了出来，我们实在是无计可施啊！若今日还不能查出病症，这一定治你们的罪。当时太后寝殿内，除了熏香，一直有一股若有似无的异味，且太后心情大变，又不许旁人近身，难道太后的病是？皇上，奴婢容泽兰或许可以诊断太后是何病症。还有办法？容泽兰，此话当真？回皇上，容泽兰她是忧心太后病情，她只是一等一事，还不能担此大任。容泽兰。你怎么还在宫中？谁让你进来的？滚出去！太后息怒，奴婢一心为太后治病，求太后给奴婢一个机会。哀家不需要，出去！奴婢想给太后讲一个故事，若太后听完仍旧不愿，奴婢立刻离开。谁要听你的故事？奴婢曾听闻，江南有一富古之家，家主之母染疾，却讳疾忌医。家主仁孝，整日忧心于母亲病情，无心理事。短短数月，和府上下乱作一团，账房错漏百出，奴仆各怀心思，家中佃户也遭牵连，终日食不果腹。一个小家尚且如此，更何况一个国家呢？太后，您若凤体康健，皇上安，则天下安；您若凤体抱恙，皇上寝食难安，则波及的将会是朝堂上下和天下黎民。天下黎民皆为儿女，您作为这个大家庭的母后，不为自己，也该为您的儿女们着想。奴婢容泽兰恳请太后接受奴婢的诊断治疗。请嬷嬷近前，奴婢有话想告诉太后。都退下吧。是的。太
要是治不好，那我们不是都死定了？可不是吗？你起来吧。谢太后。奴婢斗胆请问太后，您近来可有咳嗽、喷嚏，或闻流水之声时难控搜尿，甚至时有阴中脱物之状，且偶感排尿艰涩？放肆！你怎敢窥探哀家的隐私？太后息怒，奴婢有此疑问，皆因奴婢猜测太后所患病症为阴庭，此病非太后独有之隐疾，妇人10之8九皆有此病。此病多因生育子嗣后身体未能得到妥善调养所致。太后您身份尊贵，医应用度都是最好的，但您一生操劳社稷，忽略了身体的维护，所以才会患上此病。你所言当真？自然当真，此乃妇人常见之病症。哀家要强威仪了一辈子，如今却被这搜逆失禁困扰，实在难堪，这才不愿让他人知晓。太后您放心，只要细心调养，积极治疗，是完全可以康复的。只是奴婢还需近身为您诊脉，方可确定您患的是否是阴挺之症。你上前来吧。太后，您所患之病确为阴挺，病症根源已明，待奴婢将详细诊断告知吴院判，吴院判定能将您的病治好。奴婢先行告退。且慢，此病虽为妇人常见之症，但男女有别，如此隐私之事，哀家实在难以接受男医官的问询和治疗。太后，奴婢只是随诊医事，本不该多言。但奴婢实不忍太后受此煎熬。奴婢有一提议，不知太后可否接受？什么提议？你快说来听听。太后之症重在温补，可用艾灸温通包宫，配合五禽戏调和气血，再辅以阿胶、当归羹进行食养，或可医治。如若太后愿意信任奴婢，奴婢愿为太后一试。哀家听闻，你曾治好了公主的一时之症，也曾化解宫中的斗疫之危。你当真这次有把握？奴婢会尽力一试。那哀家便信你这一次。皇上，哀家已决定，往后哀家治病调理之事，就全权交由荣泽兰负责。母后，此话当真？太后三思啊！您是千金之躯，岂可交与一个医士？使不得呀！还请太后容臣等为您把脉医治。哀家的病症，轮不到你们智慧。皇上，太后，荣泽兰不过是知晓一些浅薄医理的医士，怎能为太后调理病症呢？万万不可，万万不可呀！皇上，此事确有不妥，如若必须荣泽兰治疗，臣愿一同从旁协助。都给哀家闭嘴！哀家心意已决，往后只要荣泽兰。荣泽兰，太后交由你调理，若有好歹，你当如何呀？荣泽兰，太后是朕的母后，对朕无比重要。若太后经你调理有任何闪失，你要知道，你荣家满门抄斩都不足为过。若你治好了太后，你要什么，朕都重重有赏。
奴婢愿立生死状，只求皇上、太后恩准。如若奴婢调理好太后，就允奴婢留在太医院。准了。谢皇上。见过柔妃娘娘。听闻荣医师对医药颇有研究，本宫就想找荣医师特意制作一款安神香。此乃西域进贡的冰髓香料，皇上御赐的。荣医师挑选合适的药材，就用它为本宫制成安神香吧。启禀娘娘，奴婢虽为1等医师，却只有随诊资格，并无制药权。制药由医官们操办，还请娘娘另寻良医。放肆！荣泽兰，本宫好意相托，你却推三阻四，莫不是记恨本宫先前赶你离宫？奴婢不敢。医师擅自制药，有违宫规，定会被驱逐出宫，还请娘娘体恤。若无其他事，奴婢便先行告退了。站住！荣泽兰，本宫是在命令你，若是拒绝，那便是以下犯上，本宫照样可以将你逐出宫去。既然如此，那奴婢便试一试。此事还请娘娘为我保密。你这宫女手如此不稳，损毁御赐冰髓香料，该当何罪？奴婢该死，求娘娘饶命！既然娘娘有公事要处置，那奴婢先行告退了。哎，泽兰，吴大人，这几日太后病情可有好转？回大人，太后已经有明显好转，再按照现在的方子继续调理一段时间，想必很快就能康复。啊，如此便好。这几日你辛苦了。这是奴婢应尽之事。太后越来越赏识荣泽兰，如果荣泽兰把冯音散布疫病的事捅上去，那冯家可就完了。除掉了苏叶，下一个就是你。知道这件事的人都得死。太后娘娘，后日宫宴，这是上宫局送来的首饰，您瞧瞧。丫头，你过来，帮哀家看看，宫宴，哀家戴什么合适？这么多首饰，看得人眼花。太后那身月白云锦裙，与这只金身步摇最为相宜。这蝴蝶流苏，衬着您更显贵气。年轻就是眼尖，就它了。这段时日辛苦你了，哀家夜里总算能睡个囫囵觉了。把那只翠羽簪子拿来，给丫头戴上试试。太后使不得，奴婢做的都是分内之事。再推辞，哀家就要恼了。谢太后。你这么聪明，入宫怕不是只为了行医吧？奴婢不敢欺瞒太后，奴婢确有私心。奴婢想查明当年母亲谋害太后事情的真相，但奴婢绝无危害太后之意。傻丫头，你这段时日对哀家尽心尽力，哀家看在眼里，记在心里，你是个好孩子。这几日啊，哀家也时常回想10年前你母亲给哀家治病那事。
回想起来，确实有很多不合理的地方。太后娘娘，奴婢母亲一生积德行善，绝无可能谋害您。奴婢查过当年的脉案，母亲诊治之法皆为医书上的正统良方，绝无半分差池。太后娘娘，您当年昏迷不醒，此事一定另有蹊跷。当年之事确实疑点重重，若有人胆敢在皇宫设局害你母亲，定然是你母亲窥探到了他人的私密，就连哀家也被牵扯其中。其中的盘根错节，怕是牵连甚远。你若想好好在皇宫中活下去，就莫要再提此事，明白吗？此事如履薄冰，可身为女儿，如若不能为母亲洗刷冤屈，余生将寝食难安。太后，奴婢一定不会莽撞行事，请太后娘娘放心。罢了，记住，人活着才有希望。把那只金钗拿来给哀家戴上。是。瞧瞧，年轻就是手巧。听说了吗？太后宫里传出来的趣事儿。什么趣事儿？我听说太后老糊涂了，现在还不如3岁孩童呢。听说太后整日尿裤子呢，如今尿都憋不住了。真的假的？要是真的，可真让人笑掉大牙了。你们狗奴才，竟然敢妄议哀家！太后娘娘，太后，快来人呐！太后娘娘晕倒了。母后，母后，母后，你醒醒啊！母后，母后，到底是怎么了？太后为何会晕倒？皇上，不知荣医师用了什么治疗法子，太后在御花园走着走着，突然便口吐鲜血晕厥过去，怎么叫都叫不醒。荣子兰，你太令朕失望了！来人，荣子兰给朕拖出去！明日午时3刻，斩首示众。皇上，不是这样的。住嘴！事到如今还敢狡辩！皇上，荣医师向来尽心尽力，此事必有隐情，求皇上。荣医师，宋大人，太后醒了吗？没有，非但如此，当时在场的2名宫女事后都异常坠湖而死。后宫流言四起，都在传太后性情异常，是因为年老体衰，连最基本的生理之事都无法自控。谣言甚是难听，说什么老废物，连尿都憋不住，丢进皇家颜面之类的。这等谣言如此不堪，背后必定是有人在精心策划。我觉得幕后之人可能是想通过刺激太后，让太后病倒，来嫁祸给我，把我赶出太医院。如果真是这样的话，我一定不能让他们的奸计得逞。当务之急是要让太后赶紧清醒过来。
吴大人各种办法都试过了，没用。宋大人，我会千金定破阵，此针法对气绝之症有奇效，或许我可以救太后。千金定破针，那不是你们荣家传男不传女的秘技吗？你到底是男还是女啊？都什么时候了，你能不能正经点？宋大人，我需要你帮我争取给太后施针的机会。好，我去皇上那陈情，争取让你施针。行刑前，我必定救你出去。多谢宋大人。不必言谢。如果你实在要谢的话，我觉得你可以。救命之恩，当谢。皇上，臣医术不精，未能唤醒太后，臣罪该万死。皇上，臣有要事禀告。说，荣泽兰身怀千金定破针绝技，或许可以唤醒太后，恳请皇上暂缓行刑。又是他，荒谬！荣家针法传男不传女，太医界女流如何习得？皇上，分明是拖延时间的诡计。是啊，皇上，这位医师之前就被太后厌弃过，不可轻信。皇上，太后病情危急，待太后苏醒后，再惩治荣泽兰也不迟啊。皇上，臣虽存疑，但眼下别无他法，恳请皇上恩准。皇上，荣医师平日里照料太后尽心尽力，还请皇上开恩。宋医官，你屡次三番护着这个荣泽兰，莫不是之间有什么私情吧？是啊，皇上，宋医官如此维护一个医士，着实令人费解。荒谬！皇上，臣与荣泽兰绝无私情，臣之所以为他求情，皆因臣担心太后的病情，唯恐错过最佳救治时机啊。带他来。臣领旨。人呢？人去哪儿了？大人，人被送去行刑了。谁让你们擅自把人带走的？小弟也是奉命行事。放开我！放开我！我看谁还敢上来找死！太后手动了。母后，你感觉如何？都出去，别靠近哀家，出去！母后，都出去！哀家只要荣泽兰留下来。母后，可
可是荣泽兰她治疗失误啊，与他无关。回皇上，太后许是听闻了什么传言？传朕旨意，3日之内将造谣者全部揪出，统统处死，一个不留。是。算了，随他们说吧，他们又没说错。太后娘娘，您可知古时候有位女将军，名为妇好，她征战四方，主持祭祀，但也因生育落下病根。可其父武王与其子祖甲从未嫌弃过她，反而助尊纪念。甲骨卜辞至今仍记着“妇好免家”，这是世人对她的敬重。太后您也一样，诞育子嗣，操劳后宫，孕育出皇上这般贤明的君王。世人提及您，皆会尊敬您、爱您的。皇儿，哀家这把老骨头，终究还是让你操心了。母后，你可千万别这么说。你为儿臣，为这江山付出了多少，儿臣都记在心里，看在眼里。儿臣只恨自己从前不能替您分忧。母后，从今往后，儿臣一定要尽心全力地保护好您，绝不让您受任何委屈。太后娘娘，世人皆由母亲孕育而来，为繁衍生命，天下的母亲都九死一生，落下一身疾病。作为母亲的，何错之有？您何苦要为此羞愧呢？应当羞愧的是那些拿生育之急当笑柄的无知浅薄之徒。罢了，丫头，这次若不是你，哀家怕是真的不想活了。你不仅会治病，这张小嘴儿啊，还会说些暖人心的话，难为你了啊！宋凌霄、荣泽兰，上前听赏。你们2人齐心协力，不仅救治了太后，还把太后的心结给打开了。荣泽兰继续留任太医院，任1等医士司药。宋凌霄赏御前1品，督官监察，御书房行走。谢皇上，谢太后，奴婢定会竭尽全力，不辱皇恩。荣泽兰，是我小瞧你了，又让你逃过一劫。太后今日平退众人，屋内的熏香也比往日更加浓郁。荣泽兰诊脉时情旨独留，太后竟然应允了。在这深宫之中，若有什么病症需要隐秘的，非妇人隐疾莫属。那熏香怕是未言异味。好一个荣泽兰！你去把太后的病情散布到后宫各处，记住，动静越大越好。是。房大人的手比往年更稳了。娘娘金尊玉贵，臣自当尽心。荣泽兰这段时日3番5次死里逃生，此番又得到了太后的青睐，臣是担心会坏了娘娘的大事。怕什么？他想往上爬，咱们便给他一个高枝。
大皇子妃临盆在即，这便是最好的时机。娘娘的意思是，既难产，除了他，他迟早会知道，本宫就是当年害死他母亲的凶手，一定会借机会来寻仇的。如今他攀着太后，也不过是想要更多的人支持他罢了。他想往上爬，皇家血脉便是他最好的登高梯。只要他介入大皇子妃的生育之事，你便设法让胎儿出问题。这样一来，既能断了大皇子一脉的香火，二来也能解了他这个心腹大患。娘娘妙计。娘娘放心，臣一定替娘娘办好此事。为了娘娘和二皇子的未来，臣万死不辞。奴婢见过柔妃娘娘，不必多礼，坐下说话吧。你一定很是疑惑，为何今日本宫叫你来此？是，娘娘此前一直想赶奴婢离宫，奴婢以为娘娘定是厌恶奴婢的。可是，在奴婢生死攸关之际，娘娘又为奴婢求情，奴婢很是疑惑。都退下。孩子，我与你母亲曾是闺中密友。那日在太后宫中，我得知了你的身份，很是惊讶。知道你此番进宫，肯定不只是为了成为医士这么简单。可在这皇宫之中，波诡云谲，一招不慎，便是万丈深渊。我不想你步了你母亲的后尘。我已经对不起你母亲了，不能再让她唯一的血脉有任何不测，这才几次三番赶你出走。娘娘，您是不是知道我母亲什么事？您能不能告诉我，我母亲当年因何被害？当年我入宫不久便怀孕了，你母亲时常进宫来看我。后来宁贵妃担心我生下皇子威胁她的地位，故而设计想要令我滑胎。是你母亲识破诡计，助我逃脱劫难，却不想因此得罪了宁贵妃，所以才被宁贵妃设计枉死。原来是他，我一定会找到证据，让他为自己的所作所为血债血偿。泽兰，宁贵妃在这后宫之中权势滔天，她父亲更是镇国大将军，手掌兵权，而你如今不过是个小小的医士，想要翻案谈何容易？只怕是会白白送了性命。孩子，你答应我，赶快离开皇宫吧。你母亲肯定不希望你涉险，她只希望你能好好的、平平安安。娘娘，我不会走的。正因为我是医师，所以我更加清楚母亲在医道上遭受的种种不公。我要找到证据，揭露宁贵妃的罪行，为我母亲洗刷冤屈。我还要成为医官，打破这世间对女子不能行医的偏见，这才是给我母亲最好的证明。
荣医师。宋大人，来找吴院判吗？吴院判感染了风寒，刚回去不久。我是来找你的。找我？找我何事？自你我二人初见，我便觉察到，荣医师不像寻常医师那般行事简单。不久前，我无意间听见荣医师和柔妃娘娘的谈话，已然知晓荣医师进宫的真实目的，以及敌人是谁了。你竟然偷听！难不成你想去宁贵妃那儿告发我吗？我是来与你寻求合作的。我已知晓你进宫的真实目的，为表合作诚意，我也告诉你我的事情吧。我乃长公主与宣平侯之子，我进太医院是为了调查后宫子嗣接连夭折一事的。继续说。荣泽兰，我可是世子啊，你能不能有点正常的反应啊？说重点。重点就是，经过我这些时日的调查，我怀疑宁贵妃就是此事的主谋。既然你我二人目标一致，与其孤军奋战，不如同仇敌忾。你意下如何？行，合作愉快。合作愉快。合作愉快。我以为你会拒绝我的。宋大人。哦。儿臣给皇祖母请安。免礼，你身子不便，就不必多礼。快来，坐下，陪哀家说说话。哀家呀，天天关在这儿，闷得正是心慌。皇祖母，如今看到您气色这么好，儿臣甚是高兴。哀家瞧你今日气色不佳，莫非身子有不适？哀家这就差人去唤太医过来给你把脉。皇祖母，儿臣只是近日有些疲惫，并无大碍，休息几日便好了。大皇子妃看着像是有隐疾，这是个难得的机会，只有治愈更多后宫女子，大家才能知道，宫里是需要女性医官的。太后，不如让奴婢为大皇子妃诊断一二。荣医师这段时日帮哀家调养，哀家的病症好转了许多，让他也给你瞧瞧。大皇子妃，您无需紧张。这药方上的药材，每日按时间服，可补气血、调身体。是。大皇子妃，若是有人送来新奇的吃食或是物件，须得仔细瞧瞧再用。毕竟这宫中人事繁杂，各方送来的赏赐众多，保不齐会有些不合时宜的东西混在里面。多谢荣医师，本宫会注意的。大皇子妃言重了。这是奴婢分内之事，那奴婢先行告退了。
宋大人怎会在此？我来给太后请平安脉。你会？我可以会。大皇子妃的病，或许换个药方会更好一点。不好了，不好了！大皇子妃早产了，情况危急，东宫急召太医院所有人赶快过去！不好，果然出事了！快！这才是好办法。莫泽兰，你竟然还敢来！大皇子妃喝了你开的八珍汤，引发早产，你这是蓄意谋害皇嗣，其心可诛！冯院判，说话可要讲证据，我何时谋害大皇子妃了？皇上，皇上，大皇子妃她血崩不止，昏迷不醒，孩子也生不下来，这样下去，恐怕要一尸两命啊！皇上，请让奴婢进去看看大皇子妃吧，奴婢对大皇子妃的身体状况最为了解。吴明远，你迅速入内施救，务必要保母子平安。是皇上。这二人果然有问题。皇上，求皇上让奴婢进去看看大皇子妃吧。荣泽兰，若此事当真与你有关，小心朕要了你的狗命！皇上，臣可以用性命担保。住嘴！再多说一句废话，连你也一起罚。皇子妃已经脉血全无。皇上，请允许臣随冯院判一同进去查看。冯明远在太医院中医术仅次于吴春林，难道比冯明远还厉害？去吧。皇上，臣无能。臣刚进去的时候，大皇子妃就已经经脉全无，臣罪该万死啊！皇上，好你个小医师，明知大皇子妃怀有身孕，居然敢胡乱用药！你以为你是谁？神医华佗吗？后宫之中，此事尤为重大，你竟然敢越过太医院私自用药，罪该万死！来人，即刻将荣泽兰拖下去杖毙！皇上，大皇子妃早产，此事十分蹊跷，求皇上彻查后再惩治荣泽兰。如今证据确凿，有什么好查的？拖下去！皇上，皇上三思啊！求皇上允许奴婢再看看大皇子妃吧！皇上，请皇上三思。荣泽兰，人都已经死了，你以为自己是大罗神仙吗？能起死回生不成？还愣着干什么？把人给我拖下去！皇上，求皇上三思啊！求皇上让奴婢进去看看大皇子妃吧！请撤出，等我回来。萧大人，我知道你是皇上最信得过的人，执行皇上的命令从不手软。但这个女子，是我宋凌霄今生最在乎的人。凌霄请求萧大人，一会儿行刑的时候慢一些，我去就会。拜托了。我可以给你1炷香的时间，1炷香之内，我保他死不了。
多谢。皇上，臣无能，臣罪该万死，但人死不能复生，还望皇上保重龙体，节哀。准备棺材，后葬大皇子妃。是。放肆！宋凌霄，你好大的胆子！大皇子妃已然薨逝，你竟敢如此无礼！宋凌霄，要干什么？来人，把他拖出去！难道我今日就要死在这里了？今日人居安危喜庆，我怎能就这样死掉？泽兰，等着我，我来了。皇上有令，住手！萧大人，皇上让我。萧大人，今日多有冒犯，他日若我还活着，定向你赔不是，事关紧急，我必须带他走。大皇子妃怎么样？如你所说，大皇子妃眼神没有涣散，四肢关节柔软。退下，让他们走。等等！退下，往后退。都不许妄动！宋凌霄，你要干什么？眼里还有这个王法吗？陛下，臣今日管不了什么王法了。臣只知道，就算全世界都不相信荣一氏，但我信。今日不管荣一氏做什么，我都要护着他。陛下，刚才荣一氏让我观大皇子妃之状，其气息虽绝，但双目、关节、皮肉尚有生机，恐是假死之状。大皇子妃或许还有救。陛下难道不想救自己的儿媳和亲孙子吗？一派胡言！皇上，大皇子妃脉象全无，已然身亡。荣泽兰他们根本就是胡说八道，不可轻信啊！皇上。许真，是。胎儿不往下走，压迫母体，导致血气逆行。
荣泽兰，朕问你，大皇子妃难产的原因是什么？还有，你是如何让小皇孙顺利降生的？回皇上，大皇子妃难产的原因是因为调皮的小皇孙手抓住了脐带导致的。奴婢找到症结所在，便对症下针，用绣花针扎了小皇孙的手。小皇孙吃痛，松开紧攥脐带的手，所以就自然降生了。所以你是说，大皇子妃气绝身亡是假象？是。大皇子妃并未气绝，而是由于难产，导致体力透支，所以陷入了一种类似死亡的假死状态。按理说，但凡稍微有点经验的医官，都可以察觉到此时大皇子妃并未气绝。奴婢很好奇，医术高明的堂堂太医院副院判，为何就如此笃定大皇子妃已经气绝身亡了呢？伏明远，你当真没有查出来大皇子妃是假死？皇上，臣医术不精，甘愿受罚，但是请皇上明察，大皇子妃早产，皆因荣泽兰所开汤药所致。臣以为，分明是他故意下毒，意图谋害皇嗣。此等蛇蝎心肠之人，万万不可留啊！冯大人此话真是荒谬。若我真要谋害大皇子妃，我又为何拼了命的救大皇子妃和小皇孙呢？这便是荣一氏这步棋的精妙之处。先下毒让大皇子妃早产，再以此为契机救下大皇子妃母子，既博得了救命之恩，又能借此事飞升，好一个阴谋诡计！冯大人这无端揣测的本事，可真让人佩服。莫不是你以己夺人？你胡说！皇上，太医院药案记录俱在，皆可证明荣一氏并无疏漏，倒是冯大人空口无凭，并不可信。荣一氏的品行如何？哀家养病这段时日，看得真真切切。他为保大皇子妃母子平安，自己身负重伤，仍来舍命救人。倒是某些人，心思不在救人上，一口一句定罪定罪，意欲何为啊？皇上，太后，臣冤枉，臣只认医术不精。至于到底是不是荣一氏意图谋害大皇子妃和皇嗣，请皇上明察。荣泽兰，朕给你10日时间找出真相，若10日后无法证明自己的清白，朕便会依律处置。奴婢接旨。皇上，若奴婢能证明自己的清白，可否斗胆跟您讨要一个赏赐？你救了大皇子妃和皇嗣，自然该赏。你想要什么赏赐？奴婢想要一个资格。奴婢想要从今往后，可以以女子之身，合法的行医问药。皇上，后宫有诸多女眷，有些病症实在难以启齿。以往医官们诊治，宫妃们总是要隔着屏风，多有不便。若能有一位女医官，一来可以缓解宫妃们的尴尬，二来也能更好地照料大家的身子，岂不是两全其美？母后所言倒也在理。荣泽兰，若你能洗刷自己的嫌疑，证明自己的能力，朕自会考量。谢皇上恩典。荣医师，夜深路重，为何还未安歇？可是伤口又疼痛了。大皇子妃早产一案疑点环生，皇上命限期破案。
我在想，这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冯明远医术高明，他若要动手害人，恐怕不易被人察觉。可是药方程武院判看过无误，药材也皆经我手精挑细选，皆不会有问题。连煎药的器皿也反复查验。我每日将汤药熬好后，为以防万一，都会先以银针试毒，后又亲口尝过，均无毒。所以这问题到底是出在了哪里？既然药汤没有问题，莫非症结出在大皇子妃身上？我曾查阅书籍，妇人怀胎，若是情绪激动，亦是能动了胎气的。宫闱之中，诸事纷扰，娘娘难免心绪起伏。明日我便求见问诊，探其虚实。再者，宫廷膳食经手者众多，食材调配、烹煮过程都应反复彻查。我们一定会找到真相的。泽兰，真相固然重要，但自己的命也同样重要。怎么了？这是何意？多谢世子大人今日舍命相搏，若不是你，泽兰早已命丧黄泉。还有此前你多番相助，泽兰皆感激不已。日后若有我可以相助的地方，大人尽管开口。是啊。这救命之恩，应当要如何相报呢？那不如就以身相许吧。虽说世子大人多有相助，但要说救命之恩，我更应当感谢的，该是我自己才是。若我才疏学浅，今日就算你拼命相救，这命怕是也丢定了。是啊，荣医师博学多才，胆识过人，本世子佩服。大皇子妃，您此次生产身体损伤严重，奴婢再给您开一个方子，细心调养。好，你的伤如何了？多谢大皇子妃关心，用过药，已无大碍。关于您早产，奴婢有几个问题想问您，不知大皇子妃是否方便？你问。在这次早产之前，请问有让您感到特别生气、伤心或者烦闷的事情吗？那几日虽宫中事务繁杂，但并未遇见什么特别糟心的事儿，情绪还算平稳。那饮食方面呢？回荣医师，主子每日的餐食，奴婢们都有检查，并无异常，也有留存。荣医师可需要再检查一遍？有劳了。荣医师，这便是主子昨日的餐食。可有问题？没有。大皇子妃情绪、饮食皆无妨害，看来症结仍在那剂汤药之中。
可药材查验无差，银针试毒未见异色，到底是哪里有所疏漏？多谢大皇子妃告知，奴婢先行告退。大皇子妃那边可有线索？我已经查验了所有环节，都没有问题。所以到底漏了哪个环节啊？现在天气是越来越热了，我听说吴大人还向皇上提议，宫中上下用水都要先烧过，不可直接喝从井中打来的凉水。为什么？哪有天气热还喝热水的道理？那岂不是更热了？听吴大人说是为了预防水中的虫卵，可我看这井水挺干净的呀。世子大人，我明白了，是水。皇上，经奴婢仔细调查，大皇子妃早产一事，问题出在熬药的水上。有人暗中将熬药处的水换成了用铜锅煮过的水。这铜锅煮过的水有何问题？用铜锅熬制汤药会极大地改变药草的药性，对身体有害。且此种办法用银针也无法检验出来。有人故意将熬药处的水换成用铜锅煮过的水，奴婢在不知情的情况下用了此水，如此一来，就和直接用铜锅熬煮汤药一样，因此才致使大皇子妃早产。竟有此事？那你可知是何人所为？回皇上，奴婢不知。皇上，臣听闻藩邦曾进贡过一只灵猫，此灵猫极具灵性，可以测出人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只需将人的右手放到它身上回答问题。若回答的是真话，灵猫则安静无事；若回答的是假话，灵猫则会狂躁不安。臣提议，不妨用此猫一试，或许能找出幕后真凶。这简直荒谬至极！皇上，此法虽说过于玄妙，但为还大家一个真相，臣也愿意一试。来人，将那灵猫取来。另外，将太医院所有涉事人员全部带来，一一查验。是。皇上，灵猫畏光，见光会狂躁不安，需当日你可曾到过熬药处？是否是你动的手脚？没，我没有。冯大人，大皇子妃的汤药，可是你动的手脚？你有没有更换过熬药的水？宋医官说笑了，我怎么会害大皇子妃呢？本官也未曾换过水。这验也验过了，可惜呀，你这灵猫从头到尾也没叫过一声。皇上，可以将殿内的烛火点亮，
点火。各位，请将你们的右手伸出来吧。也想跟我斗？吴医师，事已至此，还不从实招来？说，是不是你换了熬药处的水？皇上饶命！是奴婢换了熬药处的水，奴婢也是被逼无奈。是谁指使你这么做的？来人，把他拖下去，好好审审。皇上饶了奴婢吧！我说，是冯院判指使奴婢将熬药处的水换成铜锅煮过的水。不止此事，窦医也是冯大人故意将荣泽兰引到苏叶身边，让荣泽兰染病，意图除掉荣泽兰。奴婢知道的都说了，皇上，求皇上饶命！皇上是可奴婢是被他逼迫的。吴医师，听闻你偷药，是因为家中有个多病的弟弟。本官问你，你偷药当真是为了多病的弟弟吗？冯院判，奴婢知道错了，以后再也不敢偷御药房的药了。莫怕，只要你乖乖听话，本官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如若你能做得到的话，那我暂且就不送你去慎刑司了，如何？奴婢知道了，奴婢会听大人吩咐的。好。皇上，臣冤枉啊！吴医师信口雌黄，污蔑臣啊！臣冤枉啊！冯大人，如今人证物证确凿，你还想狡辩？你的嘴怎么跟死鸭子一样硬？皇上，天气渐热，臣让吴医师把井水煮沸，只是为了消杀虫卵。每年到了这个季节，宫中都有把井水煮沸再饮用的习惯。再说，就算臣让他把井水煮了，这煮沸的水能有什么毒？我们平日喝的都是煮沸的水，也没有人中毒啊！冯院判，方才我们说的一直都是用铜锅煮过的水熬药，我现在就向你证明，用铜锅煮过的水熬药到底有没有毒。
看看你现在的样子。我发现水有问题后，便暗中让宋一光将你泡茶的水和熬煮养生汤的水全都换成了用铜锅煮过的水。如今你头发脱落，这般模样，还敢说这水无毒吗？胡说，胡说！我这不过是偶感风邪，皇上，臣偶感风邪，头发脱落啊！好个风邪！铜锅煮水，单饮无碍，可一旦与药草或茶叶混合，便会改变药草或茶叶的药性。你一个健康的人，每日用此水养生喝茶，慢性中毒之下都会出现脱发症状。何况大皇子妃怀胎体弱，因此才动了胎气。不是我，皇上，不是我。你以为你随便找个医师，皇上就会相信吗？臣冤枉啊！都是这个贱婢自己做的，都与臣无关。臣冤枉啊，皇上！冯明远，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不是的，皇上，大胆！冯明远，为何要谋害皇嗣？究竟是何人之事？皇上，臣冤枉啊！来人，把他一直拖下去，严刑拷打。是，皇上，皇上，臣冤枉啊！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我！谁也不能审判我！传朕旨意，冯明远谋害皇嗣，死不足惜。冯家满门抄斩，所有涉事人等一律严查，一律治罪。你我二人幼年相识，你待我亲人，是我辜负了你。都怪那个荣泽兰，当年他娘怀我好事，如今他又来害你性命。一定要让他付出代价！我会像杀死他娘那样，把他碾成肉泥。荣泽兰，荣泽兰，你怎么了？你怎么了，泽兰？你醒醒！来人，传太医！泽兰，在皇宫之处，处处藏着危险和陷阱。我日日担心你的安危，每次见你孤身犯险，我都怕再也见不到你了。没想到
没想到这一天还是来了。对不起。苏凌霄，我喘不上气了。你没事啊？啊？我只是喝了些梅子酒睡着了。所以这些都是梅子酒？嗯。梅子酒好。你还活着。梅子酒能喝成这样，也挺好的。你是不是喜欢我？我以为我看你的眼神，连御花园的喜鹊都该明白了。是吗？我怎么看不出来？那看来，我该做得更明显一点。醒醒酒。荣泽兰，我知道你想成为医官，为母证明，给他昭雪，但这条路上布满荆棘。荣泽兰，你可愿意在这布满荆棘的路上寻找一位与你同行的伙伴？他可以做你的侍卫，为你遮风挡雨，替你披荆斩棘。皇上，今早哀家见御花园的牡丹开得正艳，像是托了国泰民安的福气。母后圣明，儿臣方才得报，江南又是个丰年，后宫也都安好，实乃祖宗庇佑。是啊。哎呦！哎呀，朕的小皇孙来了。哎呦，皇上，快看！哎，哎呦，小皇孙真可爱。父皇，儿臣有个请求，还请父皇恩准。但属无妨。儿臣经此大难，深觉后宫诸多女眷的不易，因男女大防，平日里有些病症，向男医官问诊多有不便，因此病情时常耽误，苦不堪言。儿臣斗胆，请父皇考虑为后宫的女眷们增加一位可以看诊的女性医官。皇上，大皇子妃所言极是。皇上，女子为官，与理不合。况且，自古以来，这世上哪有女子为官的道理啊？母后，您意下如何？妇人的病症，与男医官言说多有不便。皇上，哀家记得你曾答应过，若荣医师能在大皇子妃中毒一事中证明自己的清白，便允许他合法的看诊问药。如此一来，不封他为医官，如何合法呢？荣医师医术精湛，保过皇子妃和你皇孙的平安，还治愈过哀家和小公主。我看呐，皇上该兑现承诺了。
荣一氏怎么不待在龙庭与大皇子妃等人说话，独自一人来此赏景？此处花香沁脾，最宜凝神静气。荣一氏步步高升，如今更是宫里的红人。本宫想提点你一二，在这宫里，凡是有小心思、手眼伸太长的人，都不会有什么好下场。那苏叶呢？她的手伸得太长了，一个3等医士，弄脏了您贵妃您的衣服而被杖毙。大皇子妃呢？她的手伸得太长，莫名其妙的早产。这宫里的疑云，总要有人播。你这张嘴比你母亲还会说，只是不知这命是否也会更长。多谢娘娘夸奖，奴婢定会努力活得长久些。奴婢相信，善恶终有报。就像冯大人，前日里还好好的人，说没也就没了，倒叫人想起那句话：举头3尺有神明，不是不报，时候未到。想必朱清已有所耳闻，太医院有个叫荣泽兰的医师，他控制过窦异的扩散，太后、大皇子妃、公主皆因其精湛的医术受益。不但如此，他还帮助钟老研制成功了治疗破伤风的特效药，这药救了战场上无数将士们的生命，因此朕欲擢其为医官。朱清以为如何？皇上，万万不可！女子为官有悖我朝礼制，自古以来从未有过女子担任医官之力。此例一开，恐成天下笑柄，望皇上三思啊！对，望皇上三思啊！皇上，臣也以为不可。3纲5常乃立国之本，女子应恪守妇道，怎可为官？荣泽兰虽有医术，但也不能坏了祖宗的规矩。臣附议。你们注意控制火，仔细点啊！好好调解。千万别遗漏了，仔细着点啊！好好调，要再分拣清楚。不好了，不好了！哎呀，不好了！大家都听说了吗？前朝正在为封荣泽兰为女医官的事争论不休呢。真有此事？自古男性为医，我们岂能让一个女子与我们平起平坐？对呀，就是。太医院向来以男子为尊，她若成了医官，成何体统啊？对呀，成何体统？我们必须表明自己的态度，我们不与女子同朝为官，这成何体统吗？必须反对女子为官，维护祖宗礼制。我们一起去议政殿外，恳请皇上收回成命，反对女子为官，反对女子为官。走，反对女子为官，反对女子为官。我们去议政殿。诸位大人正在为小女子成为医官之事争论，不知可否容小女子进殿辩上一辩？宣。
判1等1事荣泽兰，叩见皇上。皇上，太医院中医官在殿外长跪不起，恳请皇上收回成命，不可让女子为官。请皇上收回成命。荣泽兰，今日进殿机会难得，你有何想法？尽管跟众大臣们说说。谢皇上。刚听大人们提到，女子无才便是德，不应参与朝堂事宜。女子无才便是德，原意是女子要拥有才学，但不显露，能明辨是非，这是一种难得的品德。这美好的品德，何时被曲解成了束缚女子的枷锁？昔年黄道婆躬身入仕，革新棉纺技艺，促进了棉纺织部的发展，造福天下百姓。可曾有人说过她是女子，而不该抛头露面参与世事吗？无女子为官之令，此令一开，成何体统？李冰驻都江堰，前无补漏；蔡伦造纸术，亦无旧例。若事事循规蹈矩，我大梁恐至今都还在结绳记事。况且医官之责在悬壶济世，而不应以性别论医术之高低。医者仁心，岂分男女？荣医师以真实救太后，以妙守护皇嗣，此等功绩，你却还在争什么宗教礼法？你们这帮人当真是迂腐之极！满口胡言，巧言令色。皇上，荣泽兰乃罪妇柳福陵之女，罪人之后不可为官，此乃大梁律法。敢问大人，皇承司可有确凿记载关于我母亲罪行的卷宗？若无卷宗，仅凭一张嘴，你是如何确定我是罪妇之女？皇承司可有此案卷宗？回皇上，柳福陵一案并无卷宗。皇上明鉴，既无卷宗，皇承司也未曾受理过此案，奴婢母亲便不是罪妇。昔年家母为太后治疗校正之法，用的是外敷方，见阳气正盛，以辛温之药驱散肺中浮痰。只是太后年事已高，气血浮动，所以无法立即见效。尔等视朝廷俸禄，居高位，不识其皇变通，反以不合规矩为由罗织罪名。说到底，你们不过是怕昔日对你们俯首帖耳的女子，成为女官后与你们平起平坐罢了。说的巧舌，满口纲常文武，不过是守旧之徒护权的遮羞布。若真怀治国安民之志，岂会以男女大防为由置天下妇孺疾苦于不顾？若真有治国安邦之德，就该让女子行医，让天下妇人都能方便就医，及时得到救治。皇上，奴婢愿舍生忘死，与这世上的病痛对抗到底。请皇上推陈出新，废除旧制，封奴婢为医官。皇上，臣附议。皇上，皇上，大事不好了！大皇子与二皇子不慎坠马，二皇子重伤垂危了。什么？皇上，二皇子情况危急，他已重伤昏迷，腿部断裂，身负多处外伤，脏腑也有损伤，并且身中剧毒。中毒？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回皇上，二皇子听闻大皇子巡查河道归来，特意邀大皇子赛马，谁知马匹突然癫狂，二皇子坠马后又被风马踩伤。好好的马，为什么会发疯了？是。皇儿，怎么会这
是谁害的你？皇儿，务必要救活二皇子。吴春林，你可有把握？回皇上，二皇子身受重伤，内脏已经出血，而且剧毒难解，这么重的伤，恐怕凶多吉少。住嘴！不管有多少把握，都给我尽全力救治，否则我唯一是问。皇上，二皇子如今的情况，恐只有剖腹治疗，尚有一线生机。一派胡言！剖腹治伤，九死一生，臣建议保守医治。荣泽兰，究竟是何居心？你想谋害我的皇儿吗？宁贵妃，我与二皇子无怨无仇，我为何要害他？荣泽兰，你所说的办法，当真能救活二皇子？回皇上，古有华佗，乃杨医的先驱，他曾成功实施过恶瘤摘除和胃肠缝合等复杂治疗。奴婢认为，若准备充分，可一试。皇上，臣曾听军中的医官提过这剖腹治法，战场上受了伤的将士也有因此法治疗活下来的先例，并非毫无依据。事不宜迟，还请皇上定夺。来人，去请钟老。皇上，我师父年岁已高，且他手部曾受过伤，如今已经无法操作杨医之术。吴顺林，太医院可有人会此医术？回皇上，边关紧急，太医院的杨医都援军去了。臣等无能，竟然没有一个人会，这要你们有何用？怎么会这样？二皇子无辜可怜，但宁贵妃害得我母亲含冤而死。若二皇子死了，宁贵妃必定痛苦万分，这无疑是对她最狠的报复。兰儿，你要记住，医道治人不分贵贱，无论市井乞儿、牢狱囚徒，与宫闱显贵并无二致。医者既执岐黄之术，便当以人心度人。勿论贫富，勿辨男女，勿别长幼，天下生灵皆为性命，俱当倾尽全力救治。皇上，奴婢会这杨医剖腹之术。泽兰，这等凶险之法，你如何习得？回大人，奴婢在吉安所守职时，跟随钟老学习的便是这杨医之术。荣泽兰，你可有把握能救回二皇子？有把握，但需先知二皇子身中何毒，只有解了这毒，才能实施这杨医之术，否则毒入五内，就回天乏术了。是断魂草，我皇儿所中之毒是断魂草。你怎么会知道？荣泽兰，荣泽兰，我求求你救救我的皇儿！我求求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只要你能救救我的皇儿！我求求你。宁贵妃，您应该知道我想要的是什么。我承认，当年是我设法谋害了你的母亲，害得你母亲惨死。荣泽兰，你想让我承认什么我都跟你说，我求求你，我求求你救救我的皇儿！宁贵妃，竟有此事！皇上，先救二皇子。眼下救活二皇子才是最重要的事，至于其他的，待救下二皇子再说。好，吴院判，眼下这解毒之法还有剖腹的方案，我们还需要商议。好。注意，大家都别慌，药的比例按药方子去抓，千万不能出差错。是。
必须在天黑前将汤药熬好。若是天黑之后视线受阻，开腹的风险会更大。是。陆大人。荣医师，解毒药已经为二皇子服下，我们前来协助你，有什么需要我们做的，你尽管吩咐就是。吴院判，待会儿开始后，我要为二皇子针灸止疼，劳烦您帮我监控其脉搏。好。各位医官，请协助我进行剖腹操作，切记一定要集中精神，按我说的做。是。宋大人，眼下天色已晚，这烛光虽亮，但剖腹治疗还需要更充足的光线，才能看清细微之处。交给我。针灸包。我先用千斤钉破针，封住二皇子关键穴位，防止失血过多。这样用，不用见不着。我又以银针刺入肾腧穴、委中穴、足三里穴。这是何针法？针灸麻醉，进行局部麻醉，配合我的千斤钉破针，能确保二皇子不会在剖腹中途因为疼痛而醒过来。这针法玄妙啊！麻醉已生效，可以开始了。
然而，病于素倦，虚灵事不惑，唯当审地谈思，不得于性命之上，率尔似逞俊快。花儿如何了？二皇子死了。二皇子死于剧毒，贵妃娘娘若是早点便告知是何毒物，或许二皇子还有一线生机。都是我，是我害死了我的皇儿。宁贵妃，10年前，你究竟是如何陷害我母亲的？是你做的好事，你说，你是如？连朕的儿子也不放过，糊涂还不识字啊！我没有想要害我自己的皇儿。那中毒又是怎么回事？是我错了，是我作恶多端，才会报应在我儿子身上。我原本只命人给大皇子糕点下毒，本想让他毒发坠马。事到如今，我也没有什么好隐瞒的。如今我的孩子也没了，我便把这真相都告诉你们。10年前，柔妃怀有身孕，我怎能容忍她生下皇子威胁我儿子的牵扯？我精心策划，对他下手。可是刘福陵那个贱人，竟插
察觉端倪，我怎么会让他坏了我的大事？所以我只能让他永远闭嘴。太后，太后，你怎么了？怎么了？快传医官！太后，奴婢去了太医院，当值的太医要么不知所踪，要么喝醉不省人事，这可怎么办才好啊？快，赶紧去宫外吴院判官邸，请吴院判来。来不及了，圣人之政。幸好习惯随身常备一些药物。来，太后，太后，太后！脉象微弱，危在旦夕。柳福林，你到底对太后做了什么？冯大人，我用治疗哮喘的法子为太后缓解。你还敢狡辩？皇上驾到！太后怎么了？皇上，柳氏擅自用药医治太后，致使太后昏迷不醒，危在旦夕。她分明就是蓄意谋杀。是啊，皇上，太后本来还好好的，可是用了她的药，太后突然昏迷不醒了。来人，快将凶手拿下！是。皇上明鉴，臣妇是冤枉的。给我拖下去！福林，皇上明鉴，臣妇是冤枉的。皇上明鉴，臣妇福林没有谋害太后。皇上，快去！白云的柔妃想，本来想除掉他，继续想到。柔妃竟因此动了胎气，早产，还生了个女儿。既然他威胁不到我便饶他一命。你这个心如蛇蝎的杀人恶魔，简直罪该万死！贱人，你当真是蛇蝎心肠，害我子嗣，毁我后宫！我蛇蝎心肠，我会变成今日这般，都是你一手造成的。你才是罪魁祸首！放肆！朕何错之有？都是因为你迟迟不立储君。你跟我说过，你说我的儿子是你最看好的皇子，你说过要把他立为太子。
其他儿子也是这么说的。你把我们所有人都当作棋子，在这权力的棋盘上随意摆弄。爹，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我已有心爱之人，我们情投意合，可是你却为了家族利益，硬生生的把我送进这耻人的皇宫里。你还说一定要我生个儿子，让我把他扶为太子，让整个家族享尽荣华富贵。所以，我只能除掉挡在我面前的所有人。筑墙之内，白骨为基，金玉其外的尊荣下，是万千血泪铸就。那些被称作贤良淑德的规训，竟成了悬在女子颈间的利刃。有人借此攀附青云，有人为此癫狂痴我。到头来，皆是困在这无形樊笼里的可怜人罢了。住口！住口！朕岂能容你在这颠倒黑白、胡言乱语？即日起，将宁贵妃褫夺封号，赐针灸自尽。等等，二皇子他没有死。你说什么？他的命保住了。我的皇儿没有死，什么？我的皇儿没有死，什么？给朕拖出去！我的皇儿没有死，什么？我的皇儿没有死，什么事？我的皇儿没有死。荣子兰，你又立了一功，没让朕失望。谢皇上夸赞，这是奴婢身为医者应该做的。凌霄，事情已经结束了，你也该从太医院出来了。臣遵旨。完了，咱们之前那样嘲讽宋世子，他肯定不会放过咱们。是啊，谁能想到他竟然是大名鼎鼎的宣平侯世子，这下可怎么办呀？那你看看这个啊，世子殿下，世子殿下，世子殿下，之前是小人有眼不识泰山，小人不该嘲笑您走后门，实在是罪该万死，还望世子恕罪啊！之前是我们糊涂，不该说您烂泥扶不上墙，请世子殿下恕罪。太活该！让他们听我们的。想让我既往不咎，也不是不行。这样吧，你们今天一整天见到谁都要说一句：“我是烂泥，我扶不上墙。”做到了，我就考虑原谅你们。是世子殿下，多谢世子殿下，多谢世子殿下。我是烂泥，我扶不上墙。我是烂泥，我扶不上墙。烂泥，我扶不上墙。那个，你这么看着我做什么？可是有哪里不对啊？还是被我给迷倒了？你把我拉到这儿来，有话要说。
我在太医院的任务也算圆满完成了，以后我就不能日日待在皇宫了。一路顺风。什么顺风？你就没有别的要对我说的吗？没有啊，这天色也不早了，宫门应该要落锁了。你是今天就要离宫吗？你就这么希望我离开啊？喂，宋世子，我答应。你知道我要说什么吗？你就答应。不管你说什么，我都答应。不知宋世子是否有意中人？若是没有，不如与我定个亲。好啊。不过这般大事，是否应该先知会家中长辈一声啊？家母已过世，我的亲事我自己便能做主。好，那就依你。今日朕要与朱清共享一件喜事，请皇上明示。荣泽兰医术超凡，数次力挽狂澜，救人于危难，不仅将养医之术发扬光大，传于军中，更是研制出特效药方，造福天下百姓，医德人心兼备，实乃天下医者之楷模。朕决意将荣泽兰封为我大梁国首位女医官。臣领旨，谢皇上隆恩。此外，10年前太后寿宴一案，现已查明，柳氏福陵对太后的诊治及时妥当，并无差错。朕已下旨恢复其声誉，以正视听。臣谢皇上。宋爱卿，你这眼巴巴地望着，就这般迫不及待了吗？朕早就听闻你与荣医官情投意合，今日便做个顺水人情，为你们2人赐婚。好啊，好啊，好啊，好，好，臣谢皇上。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朕观太医院医官荣泽兰妙手仁心，屡解宫闱臣科。宣平侯世子宋凌霄忠勇兼备，2人皆为栋梁之才，情笃意合，实乃天作之合。今依例赐婚，则吉日完婚，万2位琴瑟和鸣，共襄家国。钦此。臣谢皇上隆恩。母亲，10年岁月，踽踽独行，女儿尝尽冷眼与刁难，今日终见天光，成为了大梁的首位女医官。首位女医官既是荣耀，更是万千女子破茧的薪火。母亲，女儿做到了，为您洗刷了冤屈，您的在天之灵终于可以安息。接下来，女儿该回家清算陈年旧账。怎么还不来？来了！孽障啊！
进了宫就断了六亲，家中几次三番给你送信，你竟敢不闻不问！姐姐好大的架子，竟让全家等你，莫不是进了宫连自己姓什么都忘了吧？我当然记得，我今日回来，便是来给你们送一份大礼的。圣旨到，荣泽兰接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荣泽兰医术卓绝，德行兼备，特封为大梁首位女医官。臣领旨谢恩。夫人，这另奉圣谕，柳福陵一案冤情尽雪，追封3品书人，4季3升。谢皇上隆恩。如今母亲沉冤得雪，你可有半分忏悔？哼，我有做错什么吗？我为何后悔？庄子兰，当真是反了你！就算你做了医官，也是我荣家的女儿，在这府里轮不到教训我。放肆！竟敢对世子妃这般无礼！陛下早有圣谕，荣泽兰指婚宣平侯世子，不久便择吉日完婚。还不跪下！上！荣承德，现在我要你对着母亲的牌位，好好忏悔你当年的过错。我何错之有？荣子莲，我是你父亲，你怎敢如此对我？这是母亲救治太后时的脉案，上面清楚记载，母亲的救治之法并无错漏，而你不曾听母亲一句解释，让她含冤而终。你潇洒食子，当真以为母亲的冤魂会放过你？看见了没？她就在你眼前。即便他是清白的，那又如何？他现在已经死了。荣子兰，你就算再恨我，也是我荣家的女儿，不是他柳家的。这一辈子都要靠着我，靠荣家。如此说来，我还应当感谢你。最后再问你一次，你对我母亲见死不救，可曾有半点后悔？我没有错，我为何要后悔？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是你自己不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荣承德品行不端，窃取柳福陵独创针法，见死不救，致其含冤而逝，恶行昭彰。自荣承德以死谢罪，以正国法，亲子。这些都是假的，对不对？求求你，求求皇上收回生命啊！为父知道错了，为父知道错了，兰儿。兰儿，你救救父亲！我是你亲爹呀，兰儿。兰儿，是他，都是这个毒妇。当年是他引导荣承雪
要给你娘治病，跑来跟我通风报信。然而，他才是罪魁祸首。然而，你同皇上说，把他刺死，对，把他刺死，是他害死的你娘，不是我。兰儿，兰儿，求求你，已经把他刺放在我身上，你不得好死！你不得好死！周成德，兰儿，不得好死！你去求情啊，兰儿！竟敢这般对我！你让皇上求情啊，兰儿！我对你弟弟啊，兰儿！你兰儿，你不能够把我的死活呀！兰儿！红墙内外，多少女子困于无形枷锁，看似施害者，实则亦为世道所困。张月瑶、荣泽烟之旅，不过是被这世道扭曲的可怜人罢了。但愿有朝一日，闺阁中人能挣脱之物，凭己之能，立身于世，不必仰人鼻息，亦能活出朗朗清波。一乃仁术，关乎万民康健，为普济苍生，革新医道，特准太医院改制，设悲田院以及困厄。即日起，不论男女，但有岐黄之术，皆可报名。女子也能学医了，还能当医官了。听说啊，这是咱们大梁第一位女医官荣泽兰为我们争取来的。太好了，太好了，太好了！我希望我用银针刺破的不只是偏见的枷锁，更是为天下女子一心开一扇门。希望往后的世间，银针不分男女，人数只问苍生。记得点赞关注哦。